小星星。我在想想办法。Hello， 大家好呀。小声一点点。Hello， 金铁大叔。Hello， 小啾。Hello， 三幺。Hello， 小薰。三幺棒棒。Hello， 玉安。Hello， 毛良。Hello， 草莓风暴。Hello， 毛良。运动会开心，开心玉安，开心。Hello Ricky， 滋滋毛良滋滋 ，Hello 的全晚上好。运动会被我用到头奖，对不起，我太激动了，看到大家太热血了。Hello 老豆芽 ，Hello 饭团 ，Hello 千夫，我来找你请款，哪个部分？声音轰炸。我很激动啊，陪我我就坐在喇叭前。对不起，谢谢谢谢饭团的可爱小肚子，谢谢思源的猫空缆车，说 OK。 Hello 超人， Hello 君燕， Hello L， 晚上好呀。 L 是谁呀、啊、L 是谁？夕阳一阵雾，我多喜欢你。谢谢 Rock 帮我分享直播间，我们一堆人在喊把你麦克风拿走。Hello 沙 ，Hello 看看就好。难怪我觉得哪里怪怪的，原来我太久没有听到主播唱小小鸟了，是不是 Ricky？ 是不是想我了？不可以把我麦克风拿走。我拉近一点点。结果你知道我因为这样啊 ，Hello 三春春春哒哒哒，啊谢谢谢谢看看就好，帮我续了一个月的粉丝团，欢迎加入苍井猪耶！谢谢三幺八分享直播间，谢谢 L 的猫空缆车，谢谢 Rock 的猫空缆车，谢谢玉安的掌声鼓励鼓励。Hello 鳄鱼，整个躲避球赛都听到主角的声音，视觉比听视觉听觉双重神，对嘛？这是双重产业。Hello 飞宝宝 ，Hello 玉祥，音量太爆炸了，是不是很好听我的声音？好了，对不起嘛。我想哦，恭喜音组第一耶， yeah， 好棒！有其他粉丝还有阴影，回家还有我的声音。好了，对不起大家，我太大声了，我也是很激动，好不好？大家不要这样。我也是很兴奋的呀。好啦，很可爱，给过嘿嘿。应该是只有小星星会给过吧。Hello 卡丘，穿白万神。Hello 毛娘 ，Hello 博弈。Hello 何金莹，我努力的用我的小短腿奔跑，好可爱哦。我大概测了三，又大概在我肩膀。我今天目测大概是在肩膀的部分。为什么今天有那个啵啵啵啵啵的音爆声啊？奇怪。为什么会有音爆声？好吧，给过耶， yeah， 谢谢鳄鱼 ，Hello 树宝宝 ，Hello 我就烂，最好像是社长也忍不住去拍祖祖，拳头应该也是硬起来了。社长是哪一个？我对不起啦大家，我真的太大声了，可是我真的很激动，你知道吗？就会觉得说，你知道我们那时候萨库拉差一点点就输哎 ，Daisy 真的太强了。然后那时候我就觉得不行，我一定要就是你知道，提升一下我们萨库拉的士气，你知道吗？然后我就真的是有点忍不住，就是那种尽全力的全身嘶吼的感觉。我真的是直接沙哑两天。谢谢看看就好的可爱小肚子，谢谢万神的可爱小肚子 ，Hello 神威。听着这个歌好。Hello， 哦 ，Hello， 中心。下次如果有球类比赛，主一定要在场上。我跟你讲，这啊，什么意思？是不可以在旁边呐喊的意思吗？没有，我之前看棒球的时候也是这样啊。我跟你讲，喊到我直接没声音耶。你都不看我这边过分，你在哪里啊，飞宝宝？我找不到，我没有看到。你有举我牌牌吗 ？Hello， 满脸笑意，我就在。努力的寻找牌牌，我找不到我的，我有看到一个，
二阶组早安，早安二阶树。最好像是圣诞。Hello 双双 ，Hello A Adam 是吗 ？Hello 子弹 ，Hello Ham， 晚上好呀，南野秀一。你会看棒球哦？我那时候有看那个十二强，我是十二强的粉丝，但我仅看十二强而已，之后就没有了。于是全体的粉丝拳头都硬起来了，原子族嘘嘘。对不起啦，我太大声了。Hello 飞镖，可是我到后面也没声音了，就是我也没有声音，就是可以继续呐喊了。好啦好啦，蛋真的很可怕，拜拜。你要去哪里，飞宝宝？我在吃虾饼，泰国虾饼。你那天有听到我喊你吗？你说猪猪，有，我有听到猪猪的声音。Hello Spinny，Hello 志豪 ，Hello 雨翼，我都在最近洗，不过还好喇叭，不过正好喇叭在你那边，我会看不到你哦。我看到猪猪100分的盘在哪里，左边还右边？我那天大喊原子猪闭嘴，真的吗？我没听到。小闹猪晚安安，谢哦。元元宝 ，Hello 方磊。Hello 北原神魁 ，Hello 阿白，喇叭在我旁，在旁边的我有点吃力。马哥有看到我哈？嗯，冬天了对是吗 ？Hello Tom，Hello 幻风，那一天竹本响起来了，被竹竹声音支配的口。那天躲避球说你真的超级超级的，欢迎晚上好。有看到影片，你被零一跟抱零一前辈，应该是有幸福感的。看到我的嘴角微微上扬吗？真的吗？三月你都拍我吗？美美的照片吗？啊，我好像有看到。主持超大声，吵死了。没有，我最安静了，我是最气质路线的。Hello 命魂 ，Hello 思涵 ，Hello Lemon， 林英前面应该很想打我吧？我的耳朵还在耳鸣。你那块不是只有微微上扬吧？应该是大笑了吧？但我内心里还是很大，就是那种胜负欲的感觉，你知道吗？就是胜负欲有点强。想说怎么会一直在外面喊？因为我其实那时候就有在讨论说我是不是要上场这件事情。可是因为我就觉得说，我自己觉得我就是。躲避球真的没有强到，我觉得我会拖大家后腿，我很怕我第一个就被打出去，因为你知道我就是有点大只。最主要是你知道波波还跟我说，他说什么你没有要上场？那时候我们就在桌的时候说什么你没有上场？我的那个那时候他们说他们准备第一个就是要打我，哎，嗯，好可怕哦！你这么高不跳球浪费啊，我跳球也打不到啊。对啊，我超怕我扯后腿。然后呢，杨翔。最少一边讲，对啊，我目标真的太大了，我觉得真的太危险了，而且我打球打就是也没有那么厉害啊，我觉得球类我真的大概只有撞球可以去比。二阶族如果不吵就不是吧？我觉得我可以完全没有在看场上，不行，你要认真看场上之后，就是虽然耳边只有就是我的声音，但是还是要认真看，还是要认真看。大家觉得可惜，可惜不能专打主持，哎，好可怕哦！球技不行，靠声音轰炸，球技不太好，所以就是靠声音应援。我们那时候真的很紧张哎，我们那个撒库拉真的超危险的耶，还好，我真的觉得我的声音应该有稍微镇定一下大家的情绪吧，我在猜。很多成员都不太会丢球，所以不用担心很快会被打到。真的吗？你的任务是不是在地方精神攻击？你说攻击敌方吗 ？Hello 飞镖，晚安小精灵。不过我觉得外场都懒得去接球。对，我觉得就已经被打出去了，他们有点到心灵有点受伤，觉得啊，因为拿兹米就有说，他说他被打出去的时候很难过，他觉得哦、我好烂，他就是有这样讲。可是我说不会，你很棒，他真的很棒。Hello 卡咪乌 ，Hello 小星星。很多成员都说没听懂，没听到我在喊什么，真的假的？不止敌方，还有宝宝们吗？
Camille，Hello Kent，TP 的大家都好棒，谢谢 Kent， 保证你很快就会躲了，真的吗？新人店长，对啊，攻击敌方结果全范围都很糟糕，不会啊，萨库拉已经很习惯了，你没看萨库拉我越喊他们士气越旺。一开始我也觉得是主持人，后来转头才发现啊，是我在叫啊！哎呀，医药费，医药费找飞宝宝或找袁奶宝领，或者找婷哥领，他们负责。明天星期四可以看你直播，星期五不能看我，早上直播早上10点吧。好，美玲前辈加肉前辈两个一起训练，进步会很快。训练什么？你说保龄球吗？啊，不是保龄球，躲避球，什么东西？韩文版的《想见你》。途中一直听到场外很高的声音，我想说一度站起来听谁在叫。什么伤敌1000，自损800？没有吧，我应该还好吧？找竹妈妈，哎。Hello， 杜武祸水东引哦，祖祖也变坏了，没有啊，就是啊，要找婷哥是不是？Hello， 墨雨香，上次打躲避球已经是我国小的时候了吧，超久远的。听说助听器补助好像是祖祖负责的，这可能要问一下树宝宝哦。树宝宝开那个槟榔摊，可能比较能够处理这些事情。Hello， 哈利波特。哦，是哈特利，对不起，不是哈利波特。改天问林一前辈是不是这样，你不要说谎。林一前辈，我还没有问过林一前辈，我只有跟林一前辈说，林一前辈，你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他说什么？然后我说，你看我的号码，就是我那个衣服的号码。然后他就说怎么了？我说我是99，然后他就说然后呢？我说我99加你，我们就100分了耶，耶！美玲，我说虽然我一开始不是这样，就是没有特别想到这件事情，但是就是我一开始是本来想说是猪猪，你知道吗？猪猪的那个谐音就是99猪猪这样。Hello 小风仔 ，Hello 贾鲁特。每日的躲避球超强，他真的是他的运动健将，他是我们的运动担当了。现在他什么接力还以为是帮樱花跑，就是帮 Daisy 跑，我就是叛徒啦。没关系，原来宝，没事的，没事的，没事的，我们都努力，这是运动加精神，认真的跑完，认真的比赛。然后但是我们真的超怕 Daisy 的，我们那时候真的一度想说完蛋了，我们那个跑那个Luca 跑超快的，然后那时候就有点紧张。懂了，谢谢志伟哥的真情告白。Hello 胖弟，一度想把音响设备关掉，有我有看到大家标记我 ，I'm sorry baby sorry 。四伟哥 ，Hello 小猪什么？林一前辈是不是直接翻我白？没有，他就是默默这样，的笑容。林一前辈一定演我，好哦，没有，他没有演我。猪猪应该要用，应该用70，因为70，我才不要嘞。Hello Licky 啊，当然是99啊，99还可以加一。你看不起可爱吗？没有可爱，他已经可爱的赢了。我超开心帮 Daisy， 不是 Daisy， 帮萨库拉跑的，真的我也很开心，加油，超开心的。而且我有看到你，你那时候一跑过去的时候想说，然后那个时候宝莉还跟我说，是不是沙优啊？是沙优吗？我说我不知道哎，然后我忘记了是谁说沙优有这么高吗？真的不是我说的，我说我那时候真的不知道，因为我那时候只有看到哎 ，Sorry，Hello， 我爱你。请别撩成员，你这个二姐没有办法吧？所有都我的宝宝啊！你犹豫了，你直播间怎么有起雾的感觉？真的吗？真的吗？喵喵 ！Hello， 天天 ，Sakura 好强哦，都赢！我们真的是真拼命哎，凤宝宝！我们真的是那时候就想说，不行，我们一定要就是努力一波这样。他们就说加油，努力比赛。请专心比赛，不要撩小妹妹，这有点难哦。那场地不太好跑，尤其成员休息区，真的那个地方真的很危险，而且你们真的是很心疼哎，你们真的是先安全真的第一，安全第一，好不好？大家
真的是看到你们真的，我们真的是我跟阿丽两个人真的超紧张的。Hello， 天天。的，想见你。Hello， 戴戴。Hello， 切尔登。Hello， 小鱼宝。瞬间中枪。真的有雾雾的，是不是？这样子呢？雾中的朦胧美感。独特水波波精华质地。Bellflower 的战力完全被忽略，哪有，我也有帮 Bellflower 啊。嗨，我是吉祥物，对，你是小气鹅阿尔法，好很多了，真的，所以是雾雾的，真的是雾雾的，是不是？ Hello Only， Hello 星期三小宝宝， Hello 星期宝宝。Bellflower 不是志在参加吗？我还是有帮他们加油，还是有帮他们加油。主主晚安，接打船，接打船船。今天部门聚餐吃到饱，吃哪一间 ？Hello， 嘎波，是不是感觉身上起雾？哪有 ？Bellflower 本来没有什么战力，也雾雾的猪没有，现在是清晰的猪了，我现在已经变清晰了。Bellflower 也不错，很棒很棒，他们真的很棒。是用音波加油吗？Hello， 企鹅 ，Hello， 甜甜圈，真的是荧幕脏 ，Sorry。谢谢嘎宝帮我分享直播间 ，Hello， 切尔登，好多了，好多了哈。Hello， 猫奴，星期三孩子报平安。在找不尽一些陋巷念。在发呆的窗前，你见。Hello 四五一，要换手机了吗？不行不行不行，我的十一才刚换。星期三走着去爬山，你明天有直播、哦？有啊。最近有没有好好休息？有。我跟你讲，我星期一直接沙哑到星期二，哎，不对，星期我们是什么时候比的？星期六比的。我从星期天沙哑到星期三。然后我去出去外面的时候，他们大家说怎么你感冒是不是？我说没有没有没有，我前几天运动会。他说运动会为什么会烧伤？我说因为我喊到烧伤。祖祖你还是先不要唱歌好了，喉咙还是有点哑哑的。可是我怎么有办法忍得住呢？你们在这里我怎么可以有办法忍得住不唱歌？谢谢星期宝宝的猫空缆车，喉糖吃起来。有，我去买了这个。Hello 的全，谢谢星期宝宝，你的万神有来吗？有吧，我刚刚看到万神啊，我有参拜万神呢。谢谢 Only 的许愿瓶，别人都全身酸痛，你喉咙痛？哎，对，真的，虽然我也有一点点腰酸，但是我就是真的最不舒服的地方就是喉咙。不要唱，先不要唱歌，好啦，我不唱，我不唱。那我要听好运来，等一下我放给你听好不好？今天不唱，但放好运来。你就不要唱啊，开直播可以不用唱歌，这不可能啊，德全，我一定要唱歌给你们听啊，不然你们忘记我声音怎么办？喉咙好再说，好啦好啦，我喉咙好了再唱，不用。Hello 小皮，躲避球的时候我超想下去啄我的，打传到的你。好运来，我先走，不会，我今天只是放歌，我今天不会唱。还是期待宝宝你是最棒的，好啊，志宏，我等一下放这首歌，这两首歌。不用谢谢，要忘记你的声音太难了，哪有，就有人忘记了，在那个我说打打传的时候，有人竟然不知道是我的声音，可以不要吗 ？Hello 草莓 ，Hello 敷面膜的草莓。你听那秋末的落叶，你听那叹息城里边。树宝宝，要忘记你并不会，明明就有，你们就忘记了。你的九九配上国的九八，你们两个到底是不是有串通？没有，我跟你讲，我没有，真的没有。可是果果九八，哦，果果九八，我真的不知道哎，我真的不知道其他人的号码，我只知道，我那时候只知道我自己的号码。谁不知道祖祖的声音去不挡一千遍？对嘛？谁？对嘴高招。Hello Google， 我好难过哦，我好难过，被一堆主播念敷面膜的草莓，为什么不好？为什么难过？应该是噪音，不是声音，是声音。Hello 坤坤
Hello， 臭奇宝回归的把布军团，谁回归的把布军团 ？Hello， 坤坤 ，Hello， 志伟哥，我有看，不知道是谁的 YouTube 影片，然后难贵，好难贵哦。Hello， 思源，是数面膜的草莓，你写敷啊，你不是敷面膜吗？帮社长刷暴击率，永生难忘，麻烦之后唱歌请对嘴，可以保障你的粉丝量不掉粉。哎，才不会好不好 ？Hello， 新鲜柠檬，好难贵呀、啊。Hello， 季风亮 ，Hello， 坤贤，大家今天有看出来我在仿谁的妆吗？谢谢思远的猫空缆车 ，Hello， 米宝宝。对啊，是敷啊，一堆主播念数哦，真的数、哦、面膜的草莓，敷面膜的草莓真难贵，真的、哦、你们也很难贵是不是？不要难贵，我的声音也是真的是充满磁性的性感美声哎，我丢了你啊！这首歌真的超，我跟你讲，我觉得我现在可以唱一些你知道，就是那种酒嗓啊、烟嗓的歌啊，或者是那种什么。有一种什么哭腔是吗？不是哭腔，不是沧桑的那种声音叫什么？的那种歌。刚哎，凤宝宝，我不能再讲了，凤宝宝，你这样不行，你非要摧残你的喉咙就是了。没有，我只是忽然之间想到，没有在注意女士生是生的妆是什么意思。你没有注意女士生的妆啊，我其实也没什么注意，原来女生可以生妆我都不知道。烟酒嗓是不是烟酒嗓，什么新突破，就是运动会的收获。Hello 甜甜圈， Hello 把布军团，谢谢你帮我分享直播间。祖祖麦克风 BB， 你是谁？啊，桃瓦哥啊，爱祖祖，谢谢桃瓦哥爱祖祖。 Hello 我真烂， Hello 世神傲天啊、哦，沧桑感，对对，沧桑感。Hello， 台湾哥，麦克风没有办法闭闭哦。每一个黑夜想你，就像自己傻的可以。哎，真的耶，我觉得唱沧桑的好像蛮好听的。轻易丢了你，哎，我好像可以耶。好了，我不唱了，我不然我等下被你们骂。那只好断麦啦，不行啦，这首歌100分，是不是100分？是不是可以？志宏，我也觉得，应该一堆人的耳朵还没恢复，真的好啦，对不起，我在这边跟大家道歉，就是真的，祖祖在这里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对大家非常非常的抱歉，就是那个在运动会的时候，就是让大家耳朵受伤的部分，祖祖在这里向大家进行一个道歉的仪式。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请找，不如就去找德全好了，还是找塔瓦哥，还是一样找费宝宝呢，还是找树宝宝，还是找啊找元奶宝好了啦，元奶宝，这里是道歉记者会吗？稍微，现在还，刚刚啊，今天适合唱小小鸟，本来沧桑感的歌，哦、你说本来的那个版本是不是？一定要练好这首歌哦，在沙哑的时候唱吗？不会，我很享受哎，真的吗？谢谢小星星，我最爱你了。Hello， 晨晨，傅伟，为什么感觉还好？祖祖喉咙挂掉了，应该有点变小，有没有小稍微小声一点点唱 ？Hello， 傅伟，不用道歉了，我那天没有去，真的假的？我就来了，还敢唱歌啊，二姐？我们老师说这个字不是脏话，是语助词，不能这样子说宝宝。它其实但它其实在听说它的大陆用语是坐下去，意思就是好好坐，我们好好坐，就是他们会好好这样的意思，这样。谢谢小白兔，谢谢傅文的我来签大，我把我们。你把我们的耳朵爆破了，然后我跟桃瓦哥就这样被拖下水了。哇，谢谢 Kent 看好我哦，找什么什么吗？这里没有办法带办主播补助伤害哦。我要申请
伤害保险，我的那个保险的话请找副委哦哈。竹竹刮目想看，对我刮目想看吗 ？Can't， 什么老啊？两位都是，这是什么字啊？坤坤，一个老一个老一个目是什么意思？就是，当然也是要拖大家一起进来喽。其实我一开始没有听出来是竹竹在喊，你看吧，我就说吧，大家忘了我的声音了，我觉得很难过，我真的觉得非常难过。就是真的，大家就是才几天没有见，大家就已经忘记我声音，所以我今天真的是一定要好好让大家就是找你跟桃花哥干嘛？补助飞宝宝的问号就是飞宝宝喽。之前依云姐姐也在，我知道她有跟我说，她一直讲了，我快笑死了。现在小蛋糕真情告白，但是这是不好的行为啊哈。她有跟大家说 sorry， 谢谢小蛋糕的真情告白。你说什么？我说什么？是宝宝咋了呀？大家一起数，大家一起去游泳。保险不是要什么？不是要加害人申请吗？不是要跟加害人申请吗？副委的话就是属于帮我处理保险的部分。Hello， 火山，不用找我们吧？找竹马可能比较实际一点。竹马可能。因为看到照片就会听到声音啊，真的吗？我怀疑哦。竹妈竹竹霸凌我们的耳朵。竹妈那天我回来的时候，她就说：“天啊，你声音发生什么事了？”我说：“我喊到没有声音了。”水锤 ，Hello Howard。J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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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打打打打打 ，J J J 打打打打打。谢谢晴晴的告白气球，谢谢晴晴。竹妈，你看竹竹啦，竹妈来了吗？迷你猪来了吗？还没有，没看到他。Hello， 沙鲁，谢谢晴晴的真情告白。Hello， 艾莎和竹妈，我们要找你申请职业伤害赔偿申请。竹竹，保险赔款的部分之后会向你请款的哟。那个是什么？传说中的破喉咙吗？稍微。竹妈 ，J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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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J， 打打打打打。就好像是我给竹妈看啊，我给竹妈看那个影片啊，她一听到那个没有拿麦克风声，她就说：“嗯，是你在喊。”我说：“对，妈咪你好厉害哦。”竹妈没有，竹妈帮我们主持公道，她今天是不会来主持公道，竹妈今天在上班，她没有空的。Hello， 水锤。是命运最好的安排。竹竹现在。懂装傻了，还敢说那是什么？我是真的不懂啊。那个是什么？接传打躲，躲躲躲，散开散开，不要挤在一起，散开散开。竹竹很懂哦，竹竹略懂略懂，什么都略懂略懂。Hello 小易 ，Hello Only， 大家今天这个发型，这个美丽的头发是今天最后一天，我明天要去剪头发了。但我不知道我会剪成什么样子，因为我不确定发型师会怎么帮我剪。Only 傅维 ，Hello 纯属娱乐，好久不见。装可爱听不懂很可以啊。我真的听不懂啊，什么意思？怎么那么多人剪头发呀？纯属娱乐。哎，我看到了，我看到七姐的那个头发了，吓死我了。可恶，这样竹竹只有50分了，为什么？一样是长发最后一日吗？不好说，不好说。姐姐头发是不是有剪短了？没有啊，没有啊，父母宝没有，没有没有。Hello， 橘子冰，绝对没有，我真的没有。你什么都没有看到？没有，明天还会再，就是稍微修一下吧。可是我还不确定，可能看看吧。失落在茫茫人海，只要你肯回头啊。谢谢橘子冰宝分享直播间，还有阿哥仔，还有饭团。耳膜炸裂扣50分，不是吗？不是啊，不是。哎，如果我剪，我跟七姐如果剪一样的头发会长怎样？我怎么有一种成熟妈妈感？为什么？为什么没有像七姐一样有一种？变年轻的感觉，他感觉真的，他看起来现在超像15岁的，他跟晨晨可以就是上同一间学校的那种。然后为什么我是加了10岁？我大概是，我看一下哦，31岁的左右。对啊，
为什么？为什么我像阿姨？为什么？对啊，对啊，哎，为什么我剪短头发是这样？天生之外，三二是不是？哦，我觉得还要再加一次，加十一岁是不是 ？Hello， 小猪耳朵，阿姨的风韵，真的，现在真的看起来就是跟晨晨同一间学校的那种，实际年龄的乘以二吗？嗯，四十二岁这样是不是？运动会很吵的猪 ，Hello， 朱里恩，我三十二岁是不是？原来吧，我三十二岁呀。谢谢朱莉安的可爱小兔兔，谢谢你的可爱小兔兔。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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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宏伟，哦，我不要听这个歌。哎，我好久没有听小幸运了，我们来听一下小幸运好了。很久很久以后，我们才知道，Hello， 胖丁 ，Hello， 朱莉安，晚上好呀，宏伟。哦，好强哦！这怎么打出来的？这个字，这个九个圈圈怎么打出来的？太强了，好强哦！看完韩前辈直播就是来找祖祖了，谢谢胖丁 ，Hello 泡芙大叔。化淡妆的话就是除以二哦，所以我要化淡妆。我今天其实妆没有很浓吧，只是化口红红一点而已。我今天仿 IU 的那个德鲁纳酒店的妆，看得出来吗？祖祖恭喜粉红萨库拉在运动会获得冠军耶、yeah, 好开心哦，红梅。而且我其实真的很开心，我们萨库拉可以有一个专属萨库拉的歌，因为其实我真的觉得，而且我真的觉得我们这个萨库拉就是因为这个比赛啊，又更就本来已经很就已经很有 feel 了，你知道吗？然后现在就更有 feel 了，更有萨库拉的 feel 了。噪音帮忙不少，我就是只能就是，对，我只能用我的声音加油了。看祖，谢谢看看就好，爱祖祖。我在说什么？我差点说看看祖祖就好。谢谢看看祖祖的就好。看不出来 IU 比较可爱啊，真的、哦？好吧，不是浓妆了，是我对你的思念懂了哦。我也超想你们的耶，我真的觉得两就是三天嘛，三天没有见的话就觉得哎，好像有点就是你知道有点不对劲的感觉。念完了，有人说要找祖祖算账，念完了吗？念什么东西念完了吗 ？Hello， 开心点，谢谢傅伟的口罩，谢谢宏伟的猫空奶车。对呀、啊、，IU 比较好看。哎，什么意思？我今天好不容易想说来一个 IU 仿妆，你们就说 IU 就好看。好啦，她是真的很美，不得不说，她也是我的偶像。那天拍到你们原阵的照片，自己都觉得感动。而且我们是真的是所有无时无刻都一定要原阵的那种，就是我们的那个心就是时不时就是一定要说，哎，头目原阵吗？头目，他们就说原阵原阵来原阵，他就说好来，然后我们每一场都原阵。你也很漂亮哎，谢谢开心点，谢谢你。土味情话的时间吗？我最近没有什么精进我的土味情话这个部分，我只有说99+1就是你，就是100分。他是 IU， 你是 IU， 可以我 IU， IU IU IU。莫前辈也喜欢 IU 哎，我们家宝丽也喜欢 IU 啊。傅伟怎么了 ？Hello， 等等。凡事先求个原正，原正，你看你带多了吧？真的耶，我这样真的不行，我来学习一下。我看看哦，我想一下，我记得我前几天好像，那我只好100减1分了。那你就跟我撞啦，我99分嘞，那你就跟我撞，你就跟我同一个号码了，傅雷。Hello， 杨公公，树宝宝咋啦？为什么大家都要讲？怎么了？大家在思考什么事情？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心，原来我们和爱情。好了，我不唱了，我又忍不住。99就是少了你，你就可以满足了哟。99就是我啊，我就满足了吗？没有，我说我是99加了你就100分满足了。那福哥永远的70分别反抗了。我以为是87耶，还好是70。我告诉你们，哈，我正觉得我
超棒。讲到分数，我告诉你们，你知道吗？我的那个日文，我不是跟你们说我要考日文期中考吗？我日文期中考80分，我要去跟黄姐姐要那个礼物了。Hello， 水原千鹤，我是不是该为了你关注一下 IU？ 好啊，我超喜欢 IU 的，恭喜躲过岩壁。我跟你说，我的那个影视啊，还获得他们全班最高分87分。就那时候感觉是啊，第一名好开心哦，然后就说87分，我就87分。日文老师不能因为是通识就不是通识，是选修，是选修，不是，不是那个啦，不是通识啦，老师肯定是老师放水。没有，就是我们非日文主修的学生跟日文主修学生的那个计分方式不太一样。Hello， 小白兔，我超喜欢 IU， 超喜欢你，我也好喜欢你，凤宝宝。Hello， 小白兔，不能再高了，这87分不能再高了，真的。我觉得老师应该是有，可是你知道，就算是这样，我在非日文主修的人里面。非一个人主修的人，他每次只有60几，你知道吗？就是加完分以后还是60几分，但我加完分以后就是80，懂吗？就是真的很棒。遇上成熟的我 ，Hello 怀怀 ，Hello 46，哭妈妈，谢谢草莓风暴，掌声鼓励鼓励。我们可能在思考要不要叫你赔偿我们耳朵聋掉的医药费，不要这样子啦，骄傲的嘞。当然啊，我觉得我很棒。那我们来用日文聊天。杀了我吧！呸！我要好好活着，不要杀我。选修不是很好过吗？哪有？我跟你讲哪有 ？Hello， 小白兔。Hello， 怀怀。怎么办？哭嘛，我看不懂。下次活动赠品是助听器吗？助听器不是会让你听得更清楚吗？你确定吗？甜甜圈，我怕你就加了以后，你可能耳朵可能稍微有点什么哇？天亮的不知就，Konnichiwa吗？我是硬背的，好啊，这不要讲。Hello， 飞镖，你看八十分。空巴哇哦，空巴哇，晚安啦，好啦，空巴哇，好言出助听器或耳塞应该会大卖，哎，真的耶，如果那个耳塞是我们的图案在上面，你们会买吗？就认真买一个耳塞，说好的87分呢？老师对不起，我考完就忘了。哦，什么字？什么？你们不要这样，我虽然考试，但是我没有考口试，我是考笔试，我只要背得起来，他怎么写就好了。赖贴图的话一定会买啊、哦，真的吗？啊、哦，我今天才买了一堆赖贴图，哎，我还买了那个动物屁屁的主题，而且我还不会看汉字，我全部用背的。为了主，我直接啊，不要这样，涛啊哥，我们还是要健康为主。其实你是说，主厨80分真的是很棒哎的意思吗？直接放弃看一整串日文。Hello， 马蹄，请再给我一点时间。鄙视我懂你，鄙视我懂你，鄙视日文。不是，鄙视啦，鄙视不是那个鄙视，鄙视非鄙视，此鄙视非鄙鄙视。Hello， Derek， 副委，眼睛不要这样，好不好？不要分白眼，分白眼会那个视网膜玻璃，好不好？乖。K
开到祖祖，我开到祖祖助听器，谁要跟我换祖祖耳塞，或者是直收是什么意思？开到祖祖助听器是什么意思 ？Hello Ricky。会啊，耳塞使用，同音哦，要抹黑了，不是，不是，此鄙视非彼鄙视。OK OK， 就是这个鄙视呢是鄙视，不是要鄙视日文吗？来啊，不，此鄙视又非彼鄙视了，就那个鄙视跟那个鄙视又不太一样了。什么？滋？什么？哭？考？嘞？伊？得是？得是哇？得是得是哇吗？哦嘞哇是吗？我鄙视你的鄙视你的鄙视，我鄙视你的鄙视的鄙视。OK， 没问题，元南宝，没有问题。I got you。Hello Yaris， 丰田 Yaris 真的很可爱，我也觉得那个车车可爱。Hello 谐星敏敏 ，Hello 田中 ，Hello 志宏，日文老师果然是 TP 粉，这样子也能过。老师好像不太知道，你知道那天我其实蛮伤心的，就是我平常就是素颜上学嘛，然后那天就是在这周的时候呢，我去上学的时候呢，我就是稍微化了个妆，你知道，就是因为我刚好就是早上有个工作这样，然后下午就去上课，然后去上课的时候呢，就是妆发好的样子这样，然后我去学校的时候，我就说，老师那个对不起，因为我刚刚迟到，就是因为我工作 delay 嘛，然后我就有点迟到这样，我就跟老师说，老师对不起，我想知道我的成绩是多少这样，然后老师就说，你今天第一天来上课吗？你有来考期中考吗？我说，老师有哦，我每一堂课都有来这样。然后他就说，你确定你每堂课都有来？我说，真的有，而且我真的有考试这样。然后他就说，你确定吗？你今天应该是第一天来吧？我说，老师真的没有，我今天只是有化妆而已，你可不可以不要这样？然后老师就说，好吧，那你自己去看一下你成绩多少。我说好。然后我翻，然后老师看到我那个名字，说这样，他看到我的名字的时候，这样看一下我的名字，就这样看我的脸，然后这样，然后我就想说，老师不要这样，我素颜跟有化妆其实没有差很多吧，应该没有很多吧。你哇，好好笑，我在快笑死了。我鄙视你，鄙视你的鄙视。好的 ，OK 咯，富美 ，I got you too。还是我们用日文洗版，我大概就是这个就没有办法。猪猪喜欢小型车吗？没有，但是 Yaris 我蛮喜欢的。我喜欢很大的车子，我喜欢胖卡，就是卡货卡，是不是 ？Hello 龙龙 ，Hello 妍儿 ，Hello Joker 说 ，Hello Rock， 我不信，现在卸妆。我跟你讲，我卸妆要戴眼镜，然后戴口罩，然后戴帽子，就老师真的认不出来。老师，我有化妆的原子猪。老师，我想要下礼拜然后素颜去找老师，然后跟老师说，老师，我就是上礼拜跟你说我要看成绩的那个学生。觉得震惊，猪猪掰啊！不要卸妆，人与人最基本的信任呢？什么意思？他信任我，还是你说他信任我有来这件事情，还是我要对他说，老师，人与人最基本的信任呢？即是 SUV 的车子，像日本产的 Kick 那种，那个是什么？我不太知道哎。假如重来过，不会真的当掉了吧？没有，你不是用诈欺术吗？没有。老师会不会说，竹你还是化妆好了？没有，因为我那天妆其实也有点浓，就是因为那天是就是拍那个嘛，拍那个好大台的修旅车的那种，就是拍影片的那一天，然后妆发就是稍微有点浓，你知道？然后老师就认不出我了，老师就直接不理我了。老师说你应该今天一定是第一次来。
好大台的休旅车那种，对，然后 后面有一个露天的那个后车厢的那种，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吗？换这是主角化妆前跟化妆后的大挑战，就说不是说卸妆是能那个年龄除以二，然后化妆以后就是年龄乘以二，就是42岁与十岁的11岁的11岁的差别。你是化成陷阱妹是不是？没有夸张啊，我的舌头吃喉糖的那个被大家看到了。谢谢切尔东的眼睛夜障中 ，Hello 小阳光啊，嗨嗨。芝哈，昨天 YouTube 演算法带我去看去年担任车模的主主，我是不是很漂亮？真的是不管怎么样都很漂亮，十岁小时，可以吧？可以吧？羊奶宝，谢谢谢谢凤宝宝的小兔兔 ，Hello D Derek 吗？是吗？我有念对吗？没化妆的主会比较安静吗？嗯，你说在上学的时候吗？上学的时候是蛮安静的，低调的女子，很大的行李箱 ，Lexus 的那种吗 ？Lexus 有出吗？我知道，我前几天有看到一个宾士出了一款有点像吉普车的车款，也很好看呢，只是感觉就很贵。Hello， 小彗星鱼萍，没化妆的主就是属于比较年轻可爱。主主，你知道我们害怕你素颜还是歌声？歌声吧，这个应该就是不用讲了。我就算没有化妆，你们还是会爱我的。主主要买宾士吗？嗯，可是因为宾士我喜欢的那台车有点大台，而且有点贵，就是可能应该就是不会吧。你没化妆，我可以考虑一下。你说可爱对不对？可以考虑一下，你刚打成可以，我可虑一下，你可虑一下是吧？好，没问题，给你过滤，给你过滤。害怕歌声是唯一的共识，买宾士模型啦。哦，之前我们家里之前真的有一个 Mini Cooper 的那个模型，哎，结果因为我就是没有好好整理那个模型，就被我妈丢掉了一台这么大台的 Mini Cooper 的那个模型，本来是竹马的，然后我硬把它抢来。给我的小娃娃坐在那个车子里面，就那种小小的那种玩偶布偶坐在里面。车模组比较可爱，真的假的？我以为是成熟哎。那加上10年前组组真的蛮素的。对啊对啊，就是 baby 我嘛 ，baby 我。Hello， 冯盛景，晚点谷歌一下10年前的组组好。没有啊，我之前不是有 po 过吗？那个。什么？哎，你们也可以玩呢。你们到时候有的话标记我，就是那个 how much have you changed 这样，是不是方方正正那一台？哎，我不知道耶。Hello 虫虫，方方正正是哪一台啊？刚知你。送一台迷你模型给祖祖，真的吗？欸，其实我真的很喜欢欸。Hello 小易，你的英文是不是体育老师教的？我现在脑袋忽然间空白。女生很美，谢谢。Hello 天使，那个 hashtag 考察，对 ，How much have you changed challenge？ 我要把我的那个舌头上的那个喉糖弄掉。谢谢凤宝宝爱祖祖 ，Hello 威宝宝。Hello WEIB 是 Web 吗？女神，你运动会很厉害耶！我运动会很厉害是不是 ？K 男，谢谢幻影战士 Love Love， 谢谢你 Love Love。我真的觉得最近那个温差大到我真的是一直狂过敏哎，可爱我，你说打喷嚏吗？那个精油喉糖的印，我都用牙刷刷掉。对，它这个真的很难弄掉。什么厉害？是声音厉害吗？嗯，我也觉得应该是声音蛮厉害的。修炼爱情的心酸，我们那些努啊走音，我们那些努力不简单。
把它连着泪水是一种勇敢。梦远无处不在，但我一点也不担心，因为有。嘿，不用抢，不用抢，通通都给你，什么东西通通都给我。我最近也是一直流鼻涕。我也对啊，最近真的，大家喜欢我打喷嚏是不是？打喷嚏可爱。Google，Hello，Google， 居然没有看到，你说打喷嚏吗？嘿，吃完核糖可以准备开场了吗？我就可以来放一下了，我们来个好运来，是不是大家？啊，等一下好了，我等一下放完那个手心的蔷薇。我知道我其实之前非常非常非常喜欢，非常喜欢手心的蔷薇，一来就 boss。我不会唱，我不会唱，我会放给你们听。不是，请留言往上滑，什么意思啊？你说留言往上滑，好，往上滑，打喷嚏恶心，居然没看到，看到什么？运动会啊！哎，我怎么没看到这句话？运动会排队放祖祖唱歌，画面大获好评，哎，大家都想中了，真的假的？运动会排队放祖祖唱歌，画面大获好评，真的假的？桃花哥在哪里？什么没有看到？居然没看到，我没看到哎，那是什么？草莓，今天到期。今天到机是什么 ？Hello 胖丁 ，Hello 小白兔 ，Hello 玉安，你知道我有来吗？我有看到公车两个字 ，Hello 翔婷，直男们硬起来！我们场外排队的时候啦，真的、哦、不是直男，机点啦，是什么意思？什么意思？什么意思？那个是什么？大家都在看我唱好运来是不是？大家很期待我看好运来哦，几点哦？今天几点是不是？今天到个10:10，10:10，10:10，好不好？那些你很冒险的梦，我陪。不是直男，你们不是直男是不是？女神一开始，哎，我最近发现，我终于知道直女的定义在哪里了。直女的定义就是当大家都说哦好美哦的时候，她会说她的妆怎么了，这样就是直女的定义。我最近才知道，哎，没有竹上晚安，大家都直男够直接了。我是 ，Hello 黑骑士，我觉得我好像也是直女的部分，怎么办？我们是不是应该要浪漫一点？我好像应该要 让自己浪漫一点。我考完了，翔婷，我跟你说，我的日文80几分，然后我的那个观光系的课87分。终究会坠落。撒悠，你这样说感觉直女很专业呢。直女差是什么意思？直女差很专业是什么意思？好厉害！直女的定义，兄弟妹妹的女儿啊？哦，真的吗？直女是兄弟妹妹的，兄弟妹妹的女儿，兄弟妹妹的女儿。所以我哥哥，可是兄弟妹妹的女儿，兄弟妹妹的女儿的意思是，哦，对不起，兄弟姐妹的女儿。我刚看成兄弟妹妹，兄弟妹妹不就是我吗？日文87分不能再高，日文不是，日文没有87分，日文82吗？还是多少？谢谢志伟哥帮我分享直播间 ，Hello 洛丽夏夏，没事啊，主竹青一直都满分，谢谢棒丁 ，Hello 粉红笑笑，夏夏粉红，然后我们等一下唱完不是听完手心的蔷薇，我们就来听好运来，好，就决定是这样。100分，直接给你100分，谢谢洛丽夏夏的马空缆车。有没有什么歌是，什么100分之类的？还是我之后来做一个100分的歌？孩子，你是100分，这样就不是最棒的，是100分，是不是？我的这个肩膀它会一直缩起来，是不是衣服被洗小？怎么办？
而且我真的胖欸。Hello, Izzy Aher， 不能让大家看到我的身体，我的身体胖了。你在这三天呢，真的大吃特吃。你做的歌能听吗？当然啊，当然啊，我差点说废话。Hello, 北子哥，这两首尬在一起好可怕哦。淋雨一直走就是100分，那有吗？竹竹，刚刚竹说唱的快啊，耳塞勒。什么叫做说唱的？竹竹刚说唱的快啊，耳塞。谢谢志伟哥的玫瑰。出口的 Hello CJ 103，是胖丁对吧？谁是胖丁？有一首歌叫100点，不行要100分。刚刚看完对头目的 IG 上的运动会花絮，真的很燥，很燥，很 carry， 不会胖刚刚好，真的吗 ？Hello 啦啦啦，你啦，你是胖丁啦，你是胖丁 ，Hello 小易。大家今天怎么了？Hello 鱼萍 ，Sakura 第一名，你很开心，真的吗？谢谢公车迷，100点就是日文的100分的意思哦，真的，真的，所以真的，所以日本打分数也是用100分打吗？你是胖了，他是胖丁，我是胖了，爱一百。阿米娜，阿米娜，阿米妮是谁唱？是谁呀、啊？爱一百，没想过现场一直狂买周边跟生写真，真的真的潜水胖丁了，真的假的？你真的吗？没到过现场，好，没关系，哦哦，你说你没有到过现场，没关系，胖丁，你可以在直播间跟我聊天，你可以一直听我唱歌，我就会很开心了，好不好，胖丁？你要认真的把耳朵打开，听我唱歌歌啊哈！让我在夜里安心入睡，心疼我的泪。唱歌真的好呀，好。Hello， 灯火不要。哎，我这首歌真的很喜欢哎。100分的吻，哎，好像有点不错哦。我来去学一下100分的吻，我截图一下。紧握几个圆圈，第一次现场看到，有那时候看到，我那时候出来的时候你就这样摇摇摇你的那个手牌，我有看到。Hello 水锤，手心的蔷薇，我以前会唱，真的、哦，这首歌我一直不太会唱，但我很喜欢这首歌。这首歌是我每一次在学校的时候中午一定要听，听完以后才会睡觉的歌。所以它这首歌真是充满了我高中时候的回忆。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之前会做一个艺术满城香，然后要去演戏给 国小的小朋友们看这样。然后我之前就是我们之前就是二年级的时候去帮三年级的学姐这样，学姐学长姐他们演，然后我们是负责帮忙。然后那时候我是去帮忙，我是服装组，我是做衣服的。然后每次在做衣服的时候就要听这首歌，就每次在缝那个衣服的时候，每天就一边缝边听这首歌。Daisy 第二名，我也开心，真的吗 ？Hello 虎月竹尾，你好，晚安。虎月竹尾，国小会不会想说为什么有长颈鹿来我们学校？不是，我们不是去学校演，我们是在市政府，然后市政府有一个场地，有一个表演厅，然后那个表演厅呢，就是定期会举办那个艺术满城香，然后小朋友就好多好多的国小生，好不同学校的国小生，就是都会到我们那个市政府那个地方去看我们表演这样。谢谢大福哥的玫瑰 ，Hello 景佑，姐姐是大三吗？没有，大四。谢谢胖丁帮我分享直播间，所以我现在就是非常担心我的学分的部分。市政府变动物园，我们那出戏真的是动物，然后我们是做那种全身紧身的那种运动，对，不是那种动物服，你知道吗？就是 body 的那种。Hello 整戏男子，胖丁。
看完运动会发现祖祖好白哦，应该 TP 前几名。真的吗？真的假的？所以我真的是手机真的把我拍黄了，对不对？绝对不是我的错。可是我觉得有点黄黄的皮肤我也蛮喜欢的。祖祖运动会有看到一个人在二楼跳舞吗？我看到一个人尽情的在努力的挥手，是你吗？是你吗？胡月竹哎，这样，这样是吗？是你吗 ？Hello， 谢谢水锤的 love 啦，地狱奇迹，嗨嗨，欢迎回来，凤宝宝，来咯，我们的好运来哦。那姐姐快毕业了，我希望我可以毕业，我希望我可以准时毕业。最后要结束，你还一直说100分，女生一直都好可爱呀、哦。刚手残滑掉了，没事。Hello， 企鹅，我真的很紧张，希望我可以准时毕业，希望我可以准时毕业，希望我可以准时毕业，拜托拜托拜托。跳二单哦，二单没看到，我有看到这个，我有看到这个，是你吗 ？Hello， 神威。你，差点就唱了，对不起，我说好我不唱歌的。我看到你未来，哎，不要，我就烂。Hello， 神威，不行不行，我跟你讲，如果我真的有办法准时毕业的话，我们就以后就是在直播间的话，我就可以好好的唱歌给大家听了。就是我可以从早上7点唱晚上，有点太久，我可以就是唱个4个小时给大家听这样。记得找教授的时候不要化妆，就会毕业。为什么不要化妆？为什么找教授的时候不要化妆啊？Hello， 桑尼兰，你有忍住不唱吗？可以，不要唱歌哈，我忍住。你如果言毕，不要找我，就是你了，我就赖。你这个祭品文逆向操作哎，什么祭品文？为什么逆向操作？神威，小白兔，不要，不行，下注，祖祖最后言毕发20场握手券。什么意思？没礼貌，西恩。如果没有岩壁，我就倒立走一圈雾眉。如果是4个小时，你慢慢唱，我们先离开。Hello， 树宝宝，祖祖我得开会了，好，小星星开会加油，上班加油。妈咪来了耶 ，Hello， 沙鹿，没有岩壁就唱爆的部分。好，好，三位好。对，这就是逆向操作。谢谢我叫烂的可爱小兔子 ，Hello 水锤，我先下注一个兔子，什么叫做下注 ？Hello 小栗子，还好我延毕2年，一下就过了。真假的水锤，不行，我不要。Hello 志宏，我不要再继续上课了。竹妈帮我们主持公道 RRR， 怎么了？先不要。好，你没有岩壁，我加护蹲跳一圈舞美。哎，没有，我要倒立走，要倒立走。竹竹今年大四嘛，对啊，上课很幸福啊。好了，我们打赌就每个人都要发一篇。我这样好了，我如果没有岩壁，全部人就要发一篇。全部人哦，所有人就是大家现在有听到的，我看一下现在几个人，现在在场的43个人全部都要发一篇称赞祖祖的文章，好棒！然后要照片很美，就是不可以是丑照，不可以是崩图，要很漂亮的照片。然后不行，飞宝宝就看到你了，没有办法，我现在已经截图，现在在场所有人我都截图了。你没有言毕，我就发20杯1号。请问1号是什么？什么四季春波爷吗 ？Excuse me， 我的网络是发生什么事了 ？Hello 一子 ，Hello 星星米妮，先走。恭喜顺利毕业，我明年志宏，明年。米妮晚上好，星星米妮晚上好。好啊，你用你发过的照片发文，好，然后要 take 我，然后要称赞祖祖，就最好是可以称赞我唱歌是最棒啦。是有没有那么害怕岩壁？没有，我跟你讲，就是如果没有岩壁的话，你们就要讲。照片 OK， 但称赞的文字要说唱歌很好听，就是要说主持人真的超棒，就是要推爆我的那种，要让就是所有人其他不知道我的人看到我就觉得说哦，
我想要追踪他呢，那种感觉的发文，就是那种不可以撤 Ricky， 懂不懂？大家懂不懂？全部人懂不懂？如果祖祖顺利毕业，长颈族粉丝团合唱好运来，真的假的？真的假的？水锤，你说的哦，全部人都要哦。我可以直接用你 IG 照片吗？因为我没有你的照片，可以啊，没问题，没问题的我就烂，没问题，没问题，漂亮的照片都可以，只要我是我的美照就可以。你们不用跑了啦，你们跑不掉了，跑不掉了，不行，全部不行，一定要。你没有言毕，我一定让全世界知道你叫原子族。好，好，先好，元太宝不能拒绝了，是不是很棒？妈咪，只有妈咪。我们都被锁定了啦，对，应该是已经中毒了，对。好运来 challenge， 好像也挺可以哦。晚上好，我是刚入坑的粉丝，听说主主很少。Hello， 月亮弯弯，听到这样子，不知道是应该是蛮开心的，蛮开心的，谢谢你，谢谢你月亮弯弯，谢谢月亮弯弯，谢谢你。好的，还敢跑啊，各位？当然啦、啊。水锤冷静，谢谢元奶宝的 love love love， 恭喜哎、欸，你一直中奖哎、欸，很棒哦，很棒哦。Hello， 神奇黑雕，请问我的歌到底发生什么事？我的网络怎么了？老天儿啊，拜托救救我的，救救我的网络吧，救救我啊，救救我！大家一起跳坑，谢谢大家。好的，大家一起进来我这个足足的坑洞吧。Hello， 大古纯，新来的快跑，这里很危险，不行，不能走。谢谢祖祖抱玲玲咬到面包，不会，玲玲真的很棒，她其实真的很努力，她真的是非常努力。可是一阵前面她真的没力气了，她真的好累好累，然后我就也不知道说要不要我就直接抱她。可是因为你知道那时候本来是想说啊，我直接抱她，就是一阵前辈就是可以吗？就是会不会不好还是什么的？然后后来那个七前辈就说，不然我们一起这样，我就说嗯。好，那我们就一起，然后我就跟七姐一起，还好过期了。什么时候要再加回来？什么时候要去帮我抽阳光？拜托，加一下祖祖呗，加一下祖祖的长颈族好吗？大家，谢谢大古纯的初心者徽章，谢谢你，谢谢一晨的猫扣缆车。我怎么知道迷你猪是猪吗？哎，为什么你知道月亮弯弯？先走咯，看来粉丝团很怕唱好运来。对啊，你怎么知道？没有阳光不用赌，啊！拜托啦，拜托！没有不是只有长颈族，是今天在场的各位都要跟我做这个打赌，应该唱你是最棒的。对啊，为什么我的网络宕机成这样？咦，我的歌啊，咋宕机了嘞？啊，好了好了，正常了正常了，不做会怎样？不做的话就是。握手会打屁股，哈！可是这样你们是不是会很开心？是不是就不做了？退币，退币是什么意思 ？Hello， 专属墨子的爱你宝，你好，爱你宝。我也想要被姐姐抱，真的、哦，你也想要被我抱吗？握手会打屁股，给你打吗？当然、啊，是可以的吗？还是爱的小手？可以给我你老师的烂吗？我先给他一笔钱。哎、欸，不可以，我就烂，不可以。Hello， 爱你宝，握手会打屁屁，元奶宝确定？什么意思？是确定要是不是？他要是不是？祖祖毕业的美图已经准备好了，耶、yeah, ！谢谢桃花哥，可以给我？不可以，不可以，不可以。Hello， 旅馆。祖祖嗨嗨，旅馆嗨嗨 ，Hello Fun Play， 那不要做好了，为什么？想被踩是不是？可以打吗？爱的小手可以吗？还是我用爱的小手打你们手心这样？打手背，打手背。Hello Lingo， 你好，谢谢你的照片。啊，还有沙优的照片哦，还有元奶宝的照片。然后想到这个，我才忽然间想到，谢谢元奶宝的照片，谢谢飞宝宝的合照，谢谢一晨的小白兔。因为用心，所以刻苦铭心啊、哦！好棒哦，月亮弯弯。我觉得可以，我要因为我用心，所以刻苦铭心。学起来，学起来，学起来！土味情话，学起来，学起来！怎么有点 SM 了？真的吗？有点 SM 了吗 h
他们好开心哎、欸、！Hello 幻影战士 ，Hello 虎月主委，之前我同学把我抱超高，我整个吓死，真的、哦，对不起，等我一下哦，哪来的合照？我错过了什么？哈？嗯？哪里有合照？练身体好了，什么叫练身体？所以如果不做的话，要怎么样？交互蹲跳400下，我的照片到底传到哪里去了？全部人都有了，才大家都有了大合照啦，对啊，大合照，飞宝宝都是大合照。哦哦哦哦，大合照是那个啦，我们那个附题是什么意思？你也有啊，元奶宝有标记我啊，元奶宝有标记我一张，我有看到，应该是元奶宝的吧？是吗？我应该没有记错，我的脑子应该没有记错。你被当呢，有什么惩罚？我不可以被当，我绝对不能被当。俯卧撑个十百千万，个十百千万，一万秒是多少？一万秒是几分钟？呀啦呀啦，伏地挺身是不是？他们伏地挺身还是我伏地挺身？妈咪，伏地挺身我可能可能有点不行，稍微有点弱。Dancing Monkey 吗？还是来听什么歌好呢？ Lemon Tree 吗？ Closer 吗？还是来听个，我们来听个梦一场好了。Hello 灯火，别哦，竹马冷静哦，他们是不是？哦，你们要伏地挺身是不是？ Hello 瞎子，不然飞踢200下好了。你说他们要飞踢200下，还是我要飞踢他们200下？还是他们直接公园步道一排直接下去？他们要飞踢200下是不是？好像不错哦。哎，对啊，宝亮好像不错哦。踢我，不要 ，no， 是你们要飞踢。踩你不是我的专利，我不是哦。我这边没有踩的这个部分 ，SM 了是不是 ？SM 了是不是，妈咪？踩你不是我，踩你是喵姐，抱我，舒宝宝，你真的是100分呢、欸，我觉得你很棒，我真的要向你学习，真的，我真的要向你学习，我觉得你这种持之以恒的心，我真的要好好的向你学习。我觉得我们人不能轻言放弃，就算遇到很多很多的挫折，我们还是要努力的前进，对不对？对不对，树宝宝？树宝宝，我觉得你很棒，真的。拜托，是不是？拜托，是不是原来吧 ？Hello， 甜甜圈，你要是飞踢我，我就把你的扇子丢到太平洋。是你们要飞踢，你们要飞踢100下。猪猪今天开始女王了吗？没有，我是小公主，我是有气质的小公主。Hello， 猫小长，走，各位去跪了。不行哦。哦，你说 SM 不行哦，是不是 ？Hello， 愚者，是变态哦，是变态，我以为是拜托。谢谢明晶的帮我分享直播间，对，猪猪说什么都对，对，树宝宝很棒，真的很棒，真的很棒哎、欸，我是真的觉得你真的很棒，我真的觉得，对，我们对所有的事情都要这样，就是遇到所有的挫折，我们都一定要不断的向前，继续前进，我们要持之以恒，坚持自己所爱的，对不对，树宝宝，猪猪没事，我没事，抬腿100下可以，飞踢不行，勇往直前，勇往直前。Hello， 黄鱼，对，要坚持下去，原来吧，坚持下去，下去。Hello， 黄鱼，谢谢甜甜圈帮我分享直播间。深蹲100下如何？深蹲有点危险，我之前听说深蹲太多下，他们身体会不好。飞踢可能还可以，他们可以偷懒。加速是不是今天阿丽你的态度就不一样了？树宝宝今天对阿丽对他的态度不一样了，为什么？现在是在想惩罚是吗？也是，对不对？迷你猪妈咪，迷你猪妈咪是什么？猪妈咪，妈咪，猪妈咪。新人店长，还有公车迷。
让你痴狂，让你在没有我的地方坚强。加速母汤，树宝宝母汤。Hello， 茱莉亚。Hello。我们来听那个好不好？林宥嘉的歌。梦一场，如果大家喜欢的话呢，给我一个赞，或是订阅我的频道。我叫吴海文，请问下次见。好，下次再见。深蹲100下会死掉吧？对啊，真的很危险哎。树宝宝在阿英那边根本二阶，所以我说没有，他这不是二阶，那叫什么？那叫对爱的持之以恒，我觉得很棒。立台最大二阶是。好的，我觉得不得不认同这件事情。是的 ，yes。我们来看歌词版的，我看一下林宥嘉有什么歌啊？我最近蛮喜欢听他的歌的。嗯，我们来听浪费好了。爱的执着吗？对，爱的执着。我握手券已经先填了一个，真的吗？那你到时候要来呀、啊？哎，大家，我还有点记不太住大家的，就是长相跟那个名字，我还有点对不太起来。如果可以的话，握手会、合照会的时候，大家可不可以就是别个名字，我记一下大家的长相跟名字。现在我跟大家都记得大家的名字，可是我跟长相有点对不起来，就是我可能看着婷哥，然后说，哎，飞宝宝，你怎么在这？然后看着飞宝宝说，哎，元丹宝，你怎么在这？然后我就会看着德全说，哎，涛瓦哥你怎么在这？然后看着阿尔法说，哎，德全你怎么在这？这样，先不要，我没有钱了，好吧，不行，拜托啦，写个，不然就写一个字就好。元丹宝就写个奶，飞宝宝就写个飞，德全就写个德，阿尔法写个法，这样。最帅那个就是我，然后看到树宝宝就说啊二戒，谢谢茱莉亚的新秀打 call，Hello 卡拉，谢谢田中帮我分享直播间 ，Hello 新竹米粉神奇黑雕 ，Hello 黑雕，谢谢田中的玫瑰，不可以哦，为什么不可以 ？Hello Rain。我那之前就跟粉红君君合照给我看就好了。好啊，粉红君君也好久没有出现了。那我该写四，你要写，对，你写四，好，你写我四，我不知道，你写四 shiny 好了，四 shiny 这样。谢谢神奇黑雕的 love love， 对你写公车就可以了，公车。参加的人挂名牌就得了，对啊，就是请他们挂个一个字这样，让我知道你们是谁。卡拉要写卡拉，刚刚说的是什么样子的？没有卡拉没有圆笔，没有。浪费。随便你今天明爱上谁，我都会坦然面对。只需要我再好个十年。我之前在公司训练的时候有遇到祖祖，哎，真的，翔婷，飞宝跟婷哥的身材差得很远吗？真的吗 ？Hello 撒油是身高差很多吗？还好啦，他们没有差很多，我看得出来他们两个。为啥大家都是喊 shiny 啊？明明是晒，英文不好 ，shiny 啊。shiny 谢谢 Ricky 的告白气球，谢谢田中的玫瑰。晚安，鼠哥，谁叫你运动会都不看我这边？我你有用我的
的，你在哪里啊？我到现在还不知道，我真的不确定我到底有没有看你那边。而且你没有 po 照片标记我。Shiny，Shiny， 对啊 ，Shiny 啊，念 Shiny 哦 ，Shiny。可怜飞宝兄，我举阿潘毛巾的那个啊，哼，你还敢说你举潘潘的那个，然后你说我没有看你？谢谢南野秀一，谢谢南野秀一要加入长顶族，谢谢南野秀一，忙抓着麦克风啦。祖祖今天是 IU 仿妆，飞宝派，他超派，他今天派派的。阿飞还敢说啊？对嘛 ，Lingo 拿那个潘潘的牌子，然后说看你没看见啊，我就看我牌牌。阿飞都下场跑步了，你还不知道是谁哦？我后来知道了，我真的后来知道了，我一开始真的不知道。你知道我有点脸盲症，你知道吗？男人不坏，女人不爱吗？还是暖男好一点好了，暖男好一点。带是什么意思？你的牌子我忘了带。我没有伤心，我没有难过，我绝对没有什么不开心的感觉。Hello， 九代。说到这，带你的扇子找你们合照又要被攀念了吗？好啦，那你们至少两个都有，你知道，偶尔举一下我牌子，我看见你了，我知道你举了我的牌牌，你知道吗？我开心了，你再继续举牌牌，你知道吗？就一下下，我真的一下下就可以满足了，真的，你们只要举一下下我的牌牌，我只要忽然间这样扫过去，看到"祖祖"两个字，我就觉得我看见你了，看见你了。我们来听个《残酷月光》，然后我们等一下再听个《兜圈》。Hello 旅馆 ，Hello 草莓风暴，好，Hello 思源，现在开始走心了吗？其实还好，但是还是如果可以的话，就是真的举一下下，我的牌牌。你觉得我有上场跑步吗？我们这一组应该没有，不暖的啊，九蛋是不暖的，是不是属于高冷型男子吗？本来以为是大队接力是在户外，没有，不是在户外。拍拍这个词被我说的好可爱，帮肥宝宝点一首舞娘。好的，我等一下还是要准备名牌吧。对呀 ，Hello 朱里恩，成员本来就会期待有自己的拍拍。算了，那我很好认吗？有啊，不是我认出来的，就是我真的认真有点脸盲症，但是我忘记了，就是刚刚说的那个，那是沙优吗？沙优有这么高吗？我跟你讲，我觉得阿丽真的很强。阿丽第一眼就说啊，这沙优是沙优。我说真的假的？谢谢田中的我来签到。然后旁边就有一个声音说，沙优有这么高吗？该不会是谁啊？我不知道。好险慧慧认得你，慧慧认得你。说真的，我现在我真的脸盲我真的怎么办啊？我一定会努力记得大家的长相。我现在其实我真的都是记。一些信物，就是，飞宝宝就是，我上次看到你是有胡子的，对不对？然后飞宝宝是有胡子的，对，一些信物，对，飞宝宝是胡子，塔瓦哥是长颈鹿的妆，然后阿尔法是企鹅的妆，然后廷哥是戴眼镜，然后 style 是，对不起，娇小，记潘潘的推金。哦、OK， 就是飞宝宝的信物是潘潘的推金，是不是？之前有胡子，现在没有。你看，我就知道，因为你没有胡子，我现在认不出来你。Hello， 艾瑞克，其实名牌不准备也没有影响，你还有长颈鹿装。对，桃瓦跟你只要穿长颈鹿装，我就一定会认得你。然后，Lingo， 我记得就是相机，只要看到相机，一定是 Lingo， 应该是，我应该没有记错。然后怪你咯，对啊，你干嘛剃胡子？原来宝，我到现在还没有哇，因为我还没有近距离看过你，我还没有近距离的记得其中一个信物，可能就是你走过来之后，我会记得你的一个信物，所以你们这个信物只要不见了，我就会不知道是谁是谁。Hello， 阿哲，然后还有什么？哦，然后君君，粉红君君的话就是眼镜女生，这样。
然后沙优就是很娇小的身高。然后其实说真的，沙优，我要认得你的话就是渔夫帽，我永远都记得你的渔夫帽。原来宝，我现在下次合照会你有吗？还是握手会你有吗？如果有的话，你跟我讲，我会记得你的一个信物。我会戴口罩。哇，阿哲这个好大众。Hello， 新年柠檬，我路人我骄傲。我记得第一次握手会见面的样子，跟夏日约会祭典的样子。Hello， 玄阳都有啊，真的吗？那你让我记得一个信物。OK， 只要有穿长颈鹿装，足足大家都会认得，就是大家只要穿长颈鹿，大家说啊是桃花哥吗？然后你们就会说不是。那我算了，还是混进路人好。不行不行，你们要有一个 Hello 等等，但是我合照会不打算戴渔夫帽哎。那没关系，我现在知道了，娇小的就是沙优。我差点说比较矮的就是沙优，对不起。原来宝要穿比基尼，没有，是如哥哥吧？是如哥哥还是阿哲？是如哥哥还是阿哲要比基尼？我会戴我的头贴的帽子。头贴的帽子，好，我看一下。怎么办？我照片跑不出来耶。好，我知道了，蓝色的帽子是不是？到底谁？好像是如哥哥要穿比基尼，不能抢，你才比基尼。树宝宝就不是啊，树宝宝应该就是要带一棵槟榔树在身上啊。他带槟榔树在身上，我跟你讲，他一拿槟榔树出来那个瞬间，我就说树宝宝，一定是树宝宝。Hello， 茄子呢？亲友，不要再比基尼了。哦，是阿哲要比基尼是不是？嘎逼，谢谢你的花枝精粹。Hello， 一子。所以我现在我真的都是认真是在记一个信物的，你知道吗？你们的信物只要不见了，我就会认不出你。难怪我没有认出飞宝宝。然后你知道你那时候 po 合照的时候，我想说我怎么不记得有飞宝宝？就是我怎么不记得有飞宝宝？然后胡子，然后跟我们拍照。但是我记得你的袖子，因为我记得你袖子有卷起来。这个袖子我有记得，我没有信物。对，下次你跟我见面的话，有一个信物我就会记得了。新人店长，专属于我祖祖的信物。神奇黑雕 ，Hello， 对，飞宝宝的袖子，树宝，我记得你的袖子，可是我的脸有点对不太起来。加速是个动不动就拿槟榔树砸人的狠角色，真的耶，我是一个没有马的照片，好啊，好。我有顺利毕业那天记得 po， 你有顺利毕业那天记得 po IG 啊？好 ，Hello 沙鲁 ，Hello 加鲁特，真的第一次真的是很开心，第一次大家都有就是来我的，就是有愿意签我跟阿里，真的很感动，真的非常非常感动，我那时候真的超紧张的，吓死了。那男生背包收出比基尼，这安检都过不了吧？这个，我们现在没有在做，就是这种东西是没有歧视的，你知道吗？就是我们都是真心的诚意祝福每一个人的喜欢的东西。我每次都穿我头贴的那件外套去活动，可以当信物吗？好，我看一下。好啊，可以，没问题，新人店长，不要被认出来，保持神秘就更好了。只是其实是更方便当滴滴，怎么会嘞 ，Ricky？ 我在这边就算有信物也是可以滴滴的、啊。花心是潜在因子嘛，是不是 ？Hello， 嘎宾，喜欢美的事物没有错，记得我的冲绳盐糖就可以了。有，我记得马哥，这盐糖真的太好吃了，我真的是有一阵子真的是为之着迷的盐糖。日本盐糖真的太好吃了，冲绳盐糖真的是太美味了，我真的人生没有再吃过这么美味的盐糖，只有他们冲绳的那个盐糖真的是非常好吃，非常好吃。马哥，你还有那个啊塔罗牌，我记得花心是可以的，大家都太可爱了，真的，我觉得大家真的都太可爱太漂亮，我觉得大家会这么滴滴喜欢这么多的人，我觉得是合理的，是合理的，就是。可爱的妹妹们在眼前，就是我也是忍不住的喜欢了好多个，对不对？我的宝宝们，不用记得我没关系啊，不行啊，我想要记得哎。也不再遥远，飞远，
我栖息的夏天，听不见的宣言，重复过很多年。原来主厨是靠吃的记得吗？没有，就是信物。一种特殊的记忆法。没有，我只喜欢一个。我看出来了。我看出来了，就是一种挚爱的部分，尤其是奇怪的地方，请把它忘掉，谢谢。比基尼阿泽，我带原奶宝去吃好了，我带奶冻卷去吃好了，就是可能每次都有一个奶冻卷的吊饰这样。竟然是靠吃的，我的德芙巧克力包装带丢了啊！真的吗？西恩是要用德芙巧克力是不是？他还是穿食物装好了啊！哎，好开心哦！我跟你讲，我那天握手会一定很快乐。哇，好开心哦！大家还是穿食物吧，我不让你们出去哦，就是不让你们走。我跟我朋友用你的照片来聊天可以吗？什么意思？用我的照片跟你的朋友聊天是什么意思 ？Hello， 志宏。合照会一看到主竹我就要踮脚尖了吗？不行，沙优，这样我会认不出你。你不能高于你的平均高度。沙优，对不起啦，你要可爱可爱，娇小娇小。Hello， 艾瑞克，运动会那天拍主竹真的很上相，谢谢艾瑞克，谢谢你。如果主竹会看星，看星盘，一定会认出我。为什么中勋 ？Hello， 人豪。Hello， 月亮弯弯。Hello， 流星。停歌了。主啊，人好、啊、什么的，什么啊，什么东西什么？你有一种就跟工作人员拔河，拉赢我就不出去。可是你们首先要穿食物装，食物装是重点，食物装没有的话就拜拜。好，不要啦，开玩笑的，开玩笑的啦，我怎么会这么残忍呢？绝对不会的呀，是不是？我这么的好，对不对？是不是？哦，爱存在。后来遇见他，陪我穿着冬纱。晚安，雨爱，天空之外，你的情歌啊，你的情歌，好了，好久没听这首歌。主，你运动会不用我说了吧？真的是好可爱哦！你会看星盘，看得懂天蝎座，懂吗？哦、oh, ，我懂你的意思，所以你会有一个天蝎座的东西，就说啊，天蝎座，中勋，好，我努力记得，我其实有点紧张。Hello， 德全，我真的是对于一个脸盲症的人来说，没有到完全就是看不太出来大家的那个长相有什么不一样的，就是觉得大家都是，当然就是还是会看得出来大家长不一样，但是我有点跟名字有点对不太起来，绝对不是说大家都长得一样哦，真的绝对没有的。假如他跟我讲一件很惊讶的事情，我就用你的表情，可以啊，你说用我的那个吗？表情包是不是？那有什么问题？竹竹用178吗？没有啦，我171而已。有时候170，逗 Q 的时候会170，就比如说可能太冷。刚在忙，听说我被点名了，德全吗？你要写一个德。Hello Tomo，Hello 203，室友可爱啦，但也很丑。食物装的还是太羞耻了，还是带一种食物去比较好，好吧？可以，谢谢田中的 kiss 啾啾，没有173啦，谁173？那么搞好不好？其实我跑步的时候还刻意绑马尾，没想到马上就被认出来了。对，真的，我真的觉得婷丽她是认脸达人哎，她真的有点厉害，真的有点厉害。然后我有时候每次都会把本丸跟塔瓦哥有点认错。我那时候内心想说他应该就是塔瓦哥了，然后好像潘潘就说哎、欸、是潘潘吗还是布丁，就说本丸，然后就本丸。本丸对不起，不是潘潘，卡瓦哥对不起，主竹运动会有看到你哈，应该是有的哦，卡瓦哥坐你后面啊，应该是有，听说我握手会和合照会要带名牌找主竹，对我有点脸人脸跟名字对不太起来，躲避球我一直以为主持人在乱叫，后来才发现是主竹，真的假的？你看忘记我的声音了哈 ，Hello 超胖，是谁是超胖？
着心疼的。超壮是谁啊？都靠成员认人的。我靠名字认人，就是我要知道名字，然后认人，脸跟名字有点差，还有点对不起来。传说中 TP 粉丝有两大认人难题，哪个九蛋？哪个两大认人难题？哪两个？都没留。玉超是跟谁？名字忘记改回来了。哦，是玉超是不是？闪烁，你靠食物认人，我靠食物跟信物。茄子三兄弟跟杨杰三兄弟，跟是谁？杨是谁？杰是谁？我一定会到。谢谢大家，茄子四兄弟、四兄妹、四兄弟，我照片会慢慢发哦。好，还有不少张可以发。好，我以前会把阿力跟猫前辈认错，这个真的很长，这个真的蛮长，蛮多人认错的。Hello， 资怡前辈的 ，Mina 前辈的，胡国小仓鼠，赶回来了，欢迎回来。Hello 老沙 ，Hello 哈利乌，而放手了，还好我都不会认错，认错就完蛋了。不是什么，不是 Martin， 是 Martin。不是 Martin 跟 Martin 吗？什么意思？谢谢嘎逼，恭喜中奖 ，Hello！ 谢谢嘎逼的猫空缆车。有次 Mini Con 我也把阿力跟猫前辈认错，真的哦，他们两个真的像，他们两个真的很像，他们真的是双胞胎脸。谢谢老沙的掌声鼓励鼓励。成全无令人伤感。这成全了而放手了，留下这心痛的，这属于你的情歌。这个 MV 好好看哦，这 MV 是什么什么的电影？你的情歌哦，它是你的情歌是不是？下班咯，那次刚好摸前辈带叶云缺发型，然后又刚好一样。对啊，真的，他们两个真的很像。这是什么？滋的浊音是什么？什么？那怎么念？怎么念？什么日本酒摸通？什么 mas 丢吗？还好我是认人专家，好强哦！常常把你给我跟我女朋友认错，你说常常把你跟你女朋友认错吗？还好我。还好啦，我顶多把怡真前辈叫成我婆吧。哎，真的吗？传说中生命的呐喊，传说中生命的呐喊是谁呀？是谁？天气凉又更不想上班了，又打错字了，什么意思？真巧，我也把卢卡常常叫成我老婆，真的吼，你们真的是小呆瓜。乱认哦。很棒哦。我们来听个珊瑚海吗？还是来听个啊，我们听我们好了。我们超好听的。我的爱歌我们。哦，大家有没有听到我的骨头咔一声？我为什么轻易说要介入我们为什么没有那个的版本，没有我们孙盛熙的版本？是日本人汤刚跟他说你会日文哦，哇哩哇哈利什么什么字，是日本人。他刚刚说我会日文，真的假的？韩前辈是妹妹啊，妹妹吧，儿子就不会认错了。但是我不想上班，我才不会把老婆认错呢。韩呢？
什么意思？谁跟你跟谁说我会日文？这是什么错误的认知？哈利乌桑啦，哦，哈利乌桑是日本人是不是？はじめまして。私は什么科？科什么？科什么？科嗯什么？主怎么念来的？科什么什么奖？新手机键盘有够难用的，12吗？不会吧？话说最近照片还可以吗？有需要改进的吗？不会很好看。谢谢新竹的酱油鲁迪，82分日文你是最棒。Hello 布拉酱 ，Hello 魏宝宝 ，Hello 三，主桌日文老师可以当了，可以当了，哦不行，不能当。被丢弃在人群之中，依然牵着这初衷。熬过无数个黑夜，寻找着危险。那我就继续修了哦。好，没有问题。时间在讲。Hello ATSU， 那个有人可以跟我说哦，我的竹的日文怎么念吗？我们明年哦，不要等我，不，我这么可爱啊，不。祖祖，你说我的日文是祖是不是？没有，要当掉了，其他人好啊，不要。明年我可以去他别的课。真的吗？祖祖吗？虾味鲜，竹妈剩下的虾味鲜，在冰箱里不知道放多久，看到拿出来吃。安柔苦果小仓鼠，好课预热，我可以，好老师，我可以修下别的课。看见祖祖吃饼干都赶快去买。你需要他别的课，老师可能也会推荐你回去上原本的课。不要，赶快去吃。啊，不要，没有十次，不要，我觉得今年够了。修起来 ，Hello 盖瑞来了。泡菜口味很微妙，你说虾味鲜有泡菜口味吗？我没有吃过哎，我用日文唱 rap 这没有问题，就是努力的把它背起来就对了。但你说要把字跟音对在一起，实在是有点难，就是属于文盲的部分。我都久哎，我就烂不行了。主角日文很好吗？没有啊，不太好哦。爱我别走，如果你说你不爱我，真的吗？虾味鲜我还是喜欢吃原味，原味最好吃，辣味好吃是不是？吃了很多口味了，为什么没有看到？只有82分而已，什么东西？哦，对啊，有82分，嗯，啾啾啊。哦，所以我直接念啾，还是给祖祖日文歌挑战，哪一首歌？我喜欢抒情歌，有没有抒情歌？可恶的反射动作，祖祖我先走了，没有爱所以可以走了。为什么没有爱我别走？
不行，阿华哥，你最爱我了，我知道你最爱我了，回来吧。Hello J 猫，舅舅，主的发音就会，日文没有啾的发音，真的。不要啊，越不要那么。这首歌真的有点够，对不对？我好像就不能走了，你们都不能走啊。Hello 思涵 ，Hello 嘉宾，把它吃完，清除清冰箱。谢谢 J 猫追踪。清冰箱，对啊，把冰箱的东西吃掉。谢谢四五一帮我分享直播间。回来了，刚跑去打电动，一边挂听。我最近也好想要打电动，我觉得最近可以了。啾啾，不要，我不要当人了。啾啾，为什么不要当人了？为什么？为什么啾啾不要当人嘞？我不做人啦，嘟嘟。什么？我听不懂。我没有看啾啾，我朋友很喜欢看的啾啾。西沙，谢谢四五一的星梦应援版。但是我朋友真的超爱看，我朋友真的超爱看啾啾。那一句是啾啾的敌人对啾啾说的台词。我不要当人啦，啾啾是不是？真的、哦、是反派的词就对了。Dio 的台词吗？吃我鸭鹿鸡啦！什么是鸭鹿鸡？哦，就是梗而已，是不是？怎么办？这个梗我应该要会耶。如哥，如哥你来了，如哥哥。跟啾 Dio 是吗 ？Dio 还是 Dio？ 跟啾啾说的要当吸血鬼了。啾啾不是曼尼吗？是 Dio Dio 是不是 Dio？Dio 是不是？其实不用会啦 ，Dio 动漫台词我只知道 ，Oh my one washing day do，Oh my one mo mo oh more wa oh my one more sing this，Oh my one more sing this 是什么意思？不看动漫其实可以不用会 ，Dio 不行啊，我们是一个知道就是努力学习的人，我们不管怎么样都是可以努力学习的吧。舅舅不用看了，那画风很难入坑。欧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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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舅舅阿玛尼，舅舅阿玛尼可以，舅舅阿玛尼蛮，我最近刚买了一个，舅舅有点难入坑，真的、哦。Dio， 竟然知道，真的，我到底听了什么？时尚与动漫的结合。哦，前摩哦斯尼兹德斯啦。当初为了跟风硬看漫画，看到第六季一半就不看了，真的、哦，我也没有看，就知道有这么回事就好。好，笑死你，那就一直说你已经死了。北斗神拳男主角的台词哦。我好像知道，我想看，我知道的动漫台词是什么。竟然是李梦。Oh my emo, Oh my emo, Shin deru, Oh my emo, Shin deru。啾啾第五部最精彩，真的、哦，阿玛尼气垫真的好用，真的、哦，真的好用，是不是？我就是买它的气垫，不知道好不好用。
什么动漫都没看，听不懂。我动漫只有看李栋。最喜欢的家庭教师。Hello 玉如 ，Hello Kent， 彭哥烈还能再战十年。哦，彭哥烈真的很帅。时代木，我刚刚睡着了，真的。那换成别的梗吧，1000减7等于几？1000减7等于993，对吗？主主有学日文吗？我这个学期有修。我说我完全没有看九九，应该没有人信吧？真的吗？我知道哦。欧啦欧啦欧啦，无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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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是什么？你现在正在死，也可以是你正在就要死了。哦，就有可能说你已经就正在死亡，跟你即将要，是不是？对呀、啊。Hello， 超哥，主主跟小春一样吵，哪有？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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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四川金子我婆，四川金子，但四川金子也不是我的，不是我喜欢的类，她是不是那种温柔大姐姐？我温柔大姐姐 no no， 我喜欢，我想想看哦，你有哪一个角色？我现在一时之间有点脑袋，我来查查看，看看彭格烈，不是彭格烈，家庭教师的女角有谁？成为新世界的神，新世界的神，这个是什么？什么手机的那部吗？主主要说应该的是跟斯塔，应该是要说超应该是跟斯塔克吧，不死婴儿一样。哪一个？哪一个？他是谁？英文 ing 的句型正在进行时。哦，有需要看日文教室了吗？我的脑子可能需要一个日文教室。看一下哦，细数一下家庭教师中的哪些女性角色啊？我很喜欢那个，我很喜欢那个，那个六道海的那个继承人，那个女生。Hello， 小千，死亡笔记本出的时候，主角应该还没有出来吧？嗯，死亡笔记本我就看到一点点。嗯哼，碧昂琪，库洛姆啦，她叫库洛姆。四川金子真的，我真的还好，山村捕也还好。啊，他的女角那么少、哦，原来他的女角那么少，我还是比较喜欢库洛姆。为何你会出现在这？谁 ？Hello， 小千 ，Mina 前辈延期就来认识平常不熟悉的成员呐、啊。好啊，你好，小千。我们现在说的主主应该都不知道。有一点点，有人说我很少在这台出没，你觉得呢？你是说粉红笑笑还是绿色笑笑？粉红笑笑蛮常出现，绿色笑笑有点少。什么东西？真的假的？我没有啦，现在换一个，一袋米要扛一扛楼几楼，一袋米要扛两楼，什么意思？哦，是死亡笔记本是不是？优尼感觉也蛮婆的，优尼又是谁？谢谢小千追踪，感觉我越来越像欧吉桑，跟祖祖的差好几代的代沟了。不会的，不会的，心中保持年轻，我们大家永远年轻。闪电十一人有，我看过闪电十一人，可是我有点不太记得每一个人的角色，我只记得主角是守门员，对不对？讲的漫画，祖祖满脸问号。优尼是家庭教师，优尼是哪一个角色？现在一个梗，我命令是绝对的。的命令是绝对的。什么？我的命令是绝对的。我的命令是绝对的。我想想看，我想想看哦。什么网球？我只有看网球王子，对不起。我是少女，是爱的迫降哦，真的、哦，他是爱的迫降的歌，是不是？我没有听过这首歌哎。Alice Love， 不是吧？这是太阳的后裔的歌啦，这首好听。这个我谷歌才知道，伊达什么什么 ，Hello 吉姆罗，哦，记错了，没关系，我不知道这首歌，我也不知道这首歌。Hello 思源 ，Hello 859，好久不见。
我真的不知道那个是什么。你还差得远呢啊！妈的妈的妈的，是吗是吗？我这样讲是对的吗？我根本不确定。主的音量是史库瓦罗，个性是兰博。史库瓦罗是谁啊？史库瓦罗是那个遮眼睛那个吗？个性是兰波，看成灵一前辈的时候是御四准人啊，那个御四准人是对时代目是这样对不对？现在的梗不是，你有时间死掉还来不及回答我的问题，什么意思？精辟，什么意思？桃花哥说什么？你说他我的角色是不是？大哥没有输，大哥是谁？是吗？我刚刚讲什么？嘟嘟嘟，嘟嘟嘟，哇噜噜，嘟嘟嘟，嘟嘟嘟，还有什么？我小时候还有看什么动漫？大哥没有输是哪部？《鬼灭的炼狱》。《鬼灭》我有看，可是我《鬼灭》我没有看动画，我看的是漫画。而且我现在看到他才，我那时候看到啊，我还没有看到完结，我因为我以为他还会再继续打，我想说让他多存几集我再来看，就没想到就完结了耶。鬼灭之刃的原著，鬼灭之刃的原著我觉得还好，鬼灭之刃的原著我觉得普通。我喜欢什么？我喜欢，我觉得原著不错。然后水柱还好，水柱太优柔寡断了，我觉得不行。看灵一前辈的祖祖应该就是伽马巴是哪一个角色啊？灵一公主什么意思 ？Hello， 本丸梅子，谢谢洛丽莎莎喜欢祖祖。鬼灭还是雷比较喜欢。雷是哪一个啊？我发现我现在在追七龙珠，我以前岩柱，对啊，那个没看不到的那个。是吗？他是岩柱吗？有一种温暖叫闺蜜。水柱又被讨厌，水柱我觉得不行。但痛苦的日音译跟一代米差不多，真的、哦。笑哥，Hello 鳄鱼，我想想看哦，我想想看。家教遮眼睛的是库洛姆，对，库洛姆喜欢。水柱又被一个成员 KO， 是大家都不喜欢水柱是吗？其实我真的最喜欢的角色就是炭治郎。炭治郎的角色，这个角色个性我直接超爱耶。岩柱悲与鸣好像是，应该是。莫名其妙又断了，我喜欢善意耶，善意我不行。不要哭，真的孩子不要哭。哭哭我觉得不行。祢豆子可爱，祢豆子我也喜欢。所以有人就一直讲他是个扛米袋，扛米都。为什么？小千不是八九哎，什么意思？我比较喜欢鱼柱，鱼柱是，我喜欢你，我也是。Hello 陈，晚安。陈志龙台语炭治郎，真的假的？真的假的？善意很可爱啊，善意我不行哎，善意我真的不行，不要哭，真的。炭治郎什么都住，什么住都不是哎，可是我喜欢炭治郎。灌篮高手没有看。还有什么？我喜欢祢豆子。灌篮高手的角色鱼柱，哦，真的、哦、真的有。蝴蝶忍也挺好的，我也喜欢蝴蝶忍。我常常被叫八九、妮娜、云爵、美玲前辈都叫我八九，真的哦，你是八九，好好好，我叫你八九，八九。我只喜欢雷之呼吸。哦，你不喜欢善意，但你喜欢雷之呼吸是不是？其实我喜欢仙道章，仙道章是谁？蝴蝶秀也不错啊，蝴蝶秀我就稍微有点讨厌了。Hello， 茱莉亚，我不是，你不是八九，投注叫你们还敢顶嘴，投注你们还敢顶嘴，投注是头目的注吗？投注吗 ？Hello， 赖赖，不是八七千吗？啊，是这样吗？拜托帮我说话，我不是八加九，你不是八加九，你是八十九，绝对不是的，鱼柱的好朋友，真的吗？我喜欢月之呼吸，我喜欢那个坏人，钟情的坏人，他是坏人那边的，我好喜欢那个坏人哦，那个坏人那个就是因为他太爱的那个人然后死了，然后他就被那个
那个坏人偷偷拿去变成坏蛋这样。谢谢千人冬的玫瑰，那个人是谁？我只是刺青多一点，耳洞多一点，头发长一点而已，绝对不是八加九，只是长得像，是不是？Hello， 志宏，我喜欢死神的、啊、我跟你讲，我以前超喜欢看死神的。以前那一段就是有一集，是不是那个谁？可是我有点忘记剧情了。就是比起家庭教师死神，我有点忘记剧情。我之前记得有一个，就是那个妖怪，是妖怪吗？就是会用你最脆弱的那个、最想看到的那个画面，把你引到水边的那个，你知道吗？头柱是指炭治郎的头很硬哦，是这样子吗？齐窝座是谁啊？齐，他是念齐吗？哦哦哦哦哦，对对对对，好像是他的那个字我不大会念，一个犬一个齐，不确定怎么念。死神赞赞，死神烂尾，后面我就没看了他后面拉太长了，马君喜欢我。一八是什么意思？一哦，他是念一是不是？哦一是不是？一窝座，一窝座吗？一窝座是不是？一窝座。还叫一窝座，我蛮喜欢一窝座的。死神中间就不能看了，我后面中间就没有看，就是后面中间就断掉，跟那个，念一是不是？一窝座哈，一窝座，实在是有一些不常看到的字会出现在漫画里面，顺便学一下中文。Hello 嘎嘎 ，Hello 天天，神扯的难看，真的假的？后面打的正精彩，然后就忽然间结尾了，哈。火影才烂尾，鸣人跟没跟佐助在一起，我很气。好，我千年血战篇，佐助有看过航海王吗？当然有啊，可是航海王我也是中间就断了，后面太长了，我真的没办法再等待了。啊，因为那时候我看的是动画，就是我看的是动画，动画又会再比漫画再更久一点，就是要再等更久的时间，那我就觉得不行，书文都线上了。配音以后无火影是什么意思？打完破灭应该就完了。我没有看蓝染以后无死神，什么意思？火影七代目的女儿可爱，真的我没有看火影。鸣人当然要跟我爱罗在一起啊。嗯，是这样子吗？我据我所知，这几个角色应该都是男生，对不对？鸣人整天喊Sasuke， 作者一直喊 Naruto 是什么意思？ Naruto 是什么意思？你把番爷放在哪？我爱罗的那个是我唯一看完的，应该就是圣斗士星矢。圣斗士星矢我没看。No it's not right, I can't stop me, can't stop me。Naruto 就是鸣人的日文哦。鸣人应该要跟方富是谁啊？还有那个宁次方富是谁？鸣人录完是谁？我们也帮忙凑 CP 的，真的、哦。八九宁愿不能帮复活啊，妹妹被鸣人取走了、欸，真的假的？Twice 的歌哎，我才刚从那里离开，从哪里离开？帮富是宁次，那是真的蛮强的，但后面就开蛮高，什么意思？这个我真的不知道。等等，叫我小千好了，我真的不是。好啊，小千 ，Hello， 小易，以上全部了解。Twice 的坑，真的假的？我好喜欢 Twice， Twice 好棒。Can't stop me， 不懂为何宁次要帮一个不会挂的人挡枪。啊，宁次死掉了。哦，宁次这个角色死掉，我来看看宁次长怎样。我知道白色眼睛，哎，我知道这个角色，我有看过他，名字也是小帅哥呢，翻白眼了啊！我大头是新的耳洞，这样真的会很多吗？不想。
一二三还好，三个还好，但刺青挺多的。I kiss me, kiss me， 砸浪费宝宝为何问号？剧情杀，但是死了，死了哦。他这个，他为什么头上有一个叉叉？呜哇呜哇。什么不意外？原来火影忍者宁次之死早有伏笔，什么意思 ？I can't stop me, can't stop me。其实我长大之后才知道宁次其实是个男的啊，是这样吗？主要的配角都没有死掉，但他死掉了，为什么？停歌，阿尔法，叉叉代表要领便当啊，叉叉代表领便当是什么意思？网络版真的不太行哎，真的吗 ？Hello， 贾鲁特，那个叉叉大概要200个字介绍，因为您是长头发吧？网页版，小时候以为他是姐姐，就他其实是哥哥，对不起。那那那那那那那，那么平。我长头发后常常去小七被叫妹妹，要不要第二妹妹第二件有打折？真的假的 ？Hello U L T， back it up， back it up。真的耶，主角群就挂掉的是这个是什么？幼吗？跟宁次，小樱也很，小樱演你婆是不是？等您是被误认性别，难怪从小就白眼，好坏啊！达尔哥，你好坏啊！你真的超坏的，坏蛋！我的耳朵快要痛死了。Hello， 杨雄 ，Hello， 黄鱼 ，Fly away。我不是小鹰派的哦，真的哦，真的哦。我其实不知道，对不起，我没有看。是库洛姆的。我记得《死神》里面有一个，你说我耳朵痛，就是那个耳机有点不合耳朵。那个我记得《死神》也有一个女角，我很喜欢那个女角。怎么了？我雏田派，我知道那个女生超漂亮的，超可爱的。反正不会是织姬死神井上吗？我不知道哎、欸，我真的不知道，不太确定。我看一下，那个，看一下，这个黑色头发那个女生，没有，超喜欢她的，没有，真的超爱她，超级爱。露琪亚，露琪亚吗？他叫露琪亚吗？哦，原来井上织姬是女主角。哪个妹子是什么？朽木露琪亚，对，是吗？是念朽吗？琪，真的是中文造诣真的是完蛋了。哦，对啦，我没念错。既然喜欢40岁阿姨，为什么她是40岁阿姨哦？我真的超喜欢她的。嘟嘟嘟嘟噜噜噜。对，我最喜欢她，露琪亚。我小时候超喜欢她的。先不要，雏田的身材有点好，鸣人难怪不帮您支付，什么意思？都死了还算什么岁数？哈？露琪亚没有活着吗？我很喜欢露琪亚的那个，对，真的太大声了，太对不起，太大，对不起，我没有戴耳机。
我听不太到我自己的声音，太大声了是不是？我刚真的太大声是不是？耳朵痛就不要戴耳机了，我刚没有戴。杨雄暴雷仔，博什么？什么博什么？暴雷仔滚哦！人家是死神哎、欸，死神们都不是活人啊。哦，比较喜欢尼利艾露杜，他是谁？这个有什么问题？我才刚看到主角虚化，什么叫主角虚化？我们来听个 Ariana 的歌好了，看一下 Ariana 的歌有什么歌。祖祖也很喜欢 Big Bang 嘛，没有，就是自然而然的播放了，所以啊哦，我们来听 Seven Rings 好了。看到千年血战就没看，我看到哪一段就没看，我有点忘记。我刚下班，话题一直跟不上，没事的，陈。陈，欢迎回来，怎么了，杨雄？原来死神都不是人，凶仔暴雷仔啦！真的假的？所以什么意思？所以男主角其实也不是活人，是不是？祖祖不给新来的好运来欢迎一下吗？没关系，我们今天听 Seven Rings， 但我可能差不多要念吧。今天可能不能播太久，我怕我声音明天会没有声音播。我今天要休息一下。我运动会才刚被祖祖用重听耶，真的吗？好运来是什么？哦，对耶，小千没听过耶，好吧。为了我们小千，好运来算什么？哼，好运来，唱一遍，只能唱一遍，对不起，就一遍，好不好？我跟你讲，我就只唱一组一副，之后不唱。告诉你，小千，将你的耳朵打开。祖祖的主题曲要来了。Hello Lucky Boy， 拜拜。一种比伏地魔还毒的歌。Hello 心灵，不要。耶，陈，我跟你讲，你可以打开了，是不是？很棒。来，小小鸟唱完再下播嘛。小小鸟今天没有。那个小千，你明天欢迎哦，欢迎你来跟我一起，就是。我们还有那个宝宝，你是最棒的，还有那个就是那个小小鸟。如果大家就是如果小千你想听的话，你可以就是这三天都可以过来这样。Hello Rock， 来，露琪亚的斩魄刀叫什么名字呢？等一下，再系个红飘带，愿善良的人们天天好运来。你勤劳生活美，你健康春常在，你一生的忙碌为了笑逐颜开。打个中国结，尽春风剪个彩，愿祖国的日月年年好运来。你丰富太平年，你龙腾新时代，你幸福的家园花盛开，好运来，祝你好运来，好运带来了喜和爱，好运来，我们好运来，一直好运兴旺发达红四海。好了，今天就先这样，好不好？三幺，不要揍我啦，陶碗哥。这么好听，对不对？哎，可以，你看，我刚才特别开 A 口，是不是超好听？愿善良的人们天天好运来，你勤劳生活美，你健康成长在。我已经开始怀疑 TP 没有成长，没有，有，我们都有很多。我好像太早了，三爷不要这样。愿祖国的日月
谢谢 Rock 的掌声鼓励鼓励。我没有跟你教授前教他不要当你，但请你不要唱。一天不听歌曲十遍，祖传怀孕来真的不习惯，是不是？开 echo 很像路边 KTV， 真的吗？好运带来喜和爱，别骗了，竹还在保留实力呢。我今天有点不能发挥我正常的实力，因为我运动会喊得有点凶，所以呢，就是厄运宛如回音般回什么回音般回荡，是不是？不要，不可以，不可以联络我教授，不在状态。奏出足，没关系，之后会有机会的。对啊，如果有机会的话，明天应该就是宝宝，你是最棒的。礼拜三就小小鸟啊，还是明天小小鸟？礼拜五好运来，不是好运来，礼拜五小小鸟，不是礼拜五宝宝你是最棒。小千大概之后都不会来了吧？点歌成功，明天我不要来了，不行。回来，还是礼拜五，学猫叫。我开始怀疑人生了，我刚刚才刚来就，好开心哦，陈，我真的好开心哦。好运来，礼拜五我不能看，真的，还有棒棒哒，那我就用那个好了，我用那个。那个学猫叫来当我的念榜歌，等下来唱。我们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喵喵喵喵，在你面前撒个娇，还有喵喵喵喵喵。我的心，你唱个学猫叫给小千平衡一下好吗？好。我先速速念榜，趁前面的时候，趁速速念榜。第15名，看好你哦，嘟嘟嘟。第14名，朱以恩，嘟嘟嘟。第13名，谁谁，嘟嘟嘟。第12名，一晨，嘟嘟嘟。第11名 ，L， 嘟嘟嘟。第10名，朱莉亚，嘟嘟嘟。第9名，自伟哥，嘟嘟嘟。第8名，傅维，嘟嘟嘟。第7名，蒲果小仓鼠。第6名，嘎逼。第5名，椰奶宝，对不起，嘟嘟嘟嘟嘟。第4名 ，Only， 嘟嘟嘟。以上。第3名，小蛋糕，嘟嘟嘟嘟。第2名 ，Ricky， 嘟嘟。小，不是小蛋糕，小蛋糕我念过了。晴晴，谢谢晴晴，嘟嘟嘟嘟嘟。张牙舞爪来喽，你总是温柔的，能把我的心融化掉。我想要当你的小猫猫。我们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喵喵。心脏蹦蹦跳，一直想你的坏笑。你不说爱我，我就喵喵喵。我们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喵喵喵喵。我要穿你的外套，闻你身上的味道，想要变成你的猫，赖在你怀里睡觉，每天都锻炼着你的好。这样不是挺好的吗？幼稚。好多哎，小千，好运来是我的主题曲，你要慢慢习惯小千。谢谢小千，请慢慢习惯。谢谢嘎逼的掌声鼓励鼓励，唱的你起鸡皮疙瘩了吗？有点可爱吗 ？Rock， 脾气不好时又张牙舞爪，你总是温柔的，能把我的心融化掉。我想要当你的小猫猫。好了，等一下。以后可以学猫叫代替所有歌吗？不行，可爱应该要这样吧。在你面前撒个娇，哎呦喵喵喵喵喵，我的心脏蹦蹦跳，你脸上你的坏笑，你不说爱我，我就喵喵喵喵。一起学猫叫，一起喵喵喵喵喵，我要穿你的外套，闻你身上的味道，想要变成你的猫。赖在你怀里睡觉，都锻炼着你的好。喵喵喵喵，我心如止水了，是不？心如止水了，没有 feel 了，是不是？已经没有任何波澜了。
正常族的，好萌吗？哈，我觉得婷哥好像喜好有点跟大家不太一样的感觉。赖在你怀里睡觉，每天都贪恋着你的好。喵，喵，你心脏停了是不？哦，阿飞的心脏停了是不是？你别想魅惑我啊！来不及了，你们都被我给魅惑了，告诉你们，让他波涛汹涌起来吧。好了，没问题，整个歪掉了。原来婷哥爱这种类型的，对，他喜欢这种。元代宝也爱。这台的画风改变真的很大。你的意思说各种风格都有吗？当然啊，我是百变公主啊，我是百变小公主。耶耶耶！可爱啊，哦是哦，哦是哦，哦是哦，是啊，嗯，是哦，好好的是啊。哦抓会再去，哦抓会是什么意思？哦握抓会，哦握抓会，哦抓会是什么？握抓会再去找主主握肉球。可是我不是小肉球，我是纤细的美丽手，我是仙女手。好运来到底什么年代的我都没听过，有一个主主可以看各种风格不好吗？一个主主各种风味。Hello， 志宏，为什么我感觉有一种，这种让我忽然间想到一个词。什么词呢？一鸭三吃吗？让小倩看个特别的，现在开始可爱的假话。今天可能有点没办法，我今天是属于一个叫性感女人的韵味，知道？我今天要走一个性感女人的韵味，就是性感成熟的女子的感觉。我今天就是走一个声音低沉路线的烟酒嗓，虽然是喊运动会喊到没声音的。欧包族要上线了吗？欧包族今天不上线了，欧包族其中一个风味可以减少频率，你说气质族的部分吗？婷哥是 M 族，我们追不上他的脚步，真的真的真的，他不一样，他不一样。这首歌我喜欢宋冬野原的版本，真的、哦、真的、哦、宋冬野原版的，还是宋冬野原版的？逗号在哪里啊？可以维持这样吗？修蛋。你没有，你就是了，婷哥，婷哥，婷哥变态。嗨 ，M 柱你好 ，Amy， 等等我没有啊，婷哥变态。为什么我看到婷哥波特都会说婷哥拜托？命点点，点点点点是什么？点点，婷哥下次活动就完蛋了。宋冬也是这首歌的原唱啊，哦，宋冬也是原唱，是不是？可是他是男生吗？如果是男生，我会唱不下去。拜托什么？这我就不知道。对，你还记得我吗？因为我会下不去，小倩。我是只会惆怅的傻瓜。斑马，斑马，你睡吧，睡吧。婷哥开口了，祖祖快要求，婷哥拜托。穿比基尼，婷哥拜托，穿女服装，穿女服装好了，我想看女服装。这张专辑在台湾都卖很贵哦，真的假的？拒绝爸爸。Hello 小老鼠 ，Hello 3669，你好。我把你的青草带回故乡，斑马哦，斑马。记得我吗？我是个匆忙的旅人，女人啊。宋冬野的声线比较沧桑。哦，我今天用沧桑的歌唱，是不是？睡吧，睡吧，我会卖掉我的房子，浪迹天涯。有吗？有这感觉吧？我听到竹马回来的声音了，透过我的麦克风，好适合吗？真的假的？可以是不是？我今天是可以走一种沧桑路线，是不是？看看还有什么沧桑歌。那我们看《再见烟火》好了。妈咪，竹马回家了，早点休息。好，那我就用这首《再见烟火》跟大家
晚安，好不好？猪妈晚上好，听哥在这边，快点绑他。好的。晚上好。妈咪，你的声音说得好清楚哦。真的吗？真的。现在这么厉害。对。晚安，猪妈贵安。他们有没有发现，就是男生的声音？你说竹爸变竹爸是不是？大家也会觉得竹妈的声音很 man 吗？因为每次竹妈接电话，他们都会说王先生，对不起，王先生你好，收音超好哦。烟火，烟火，我都习惯了，是什么意思？你习惯什么？习惯被绑，还是习惯沧桑的声音 ？man 是不是？竹妈超 man 的，有收到哎、欸，超好的收音。洒脱，反差的声音，竹妈吗？竹妈不会啊，你们看到竹妈就觉得她跟她的声音蛮搭的。竹妈在偷笑。猜测，先不要，竹妈很大只，大家不要怕，被绑应该是三秒钟的事情，习惯竹妈的声音了，真的、哦。等之中，松开手，我却那么痛。到底为什么想要看人家穿比基尼？因为我爱比基尼啊。把原谅说很重。再见了，也请你带走我既然美景啊，留不下我一个轮廓。把你的爱还给安静的天空。那也要认为竹竹的声音也跟竹竹很搭吗？对呀、啊，我也声音跟我很搭卡啦。我会把婷哥推过去的。好，偷加 echo 一下。因为我真的没有看过男生穿比基尼，所以我很想看。婷哥果然是很爱竹妈的，我也觉得不用推，我自己会去。你看、啊，我就知道。M 住 M 住 ，Hello 盖瑞。那个最自然的我。自然的我，破音，不是 M 竹，是 M 柱、嗯。谢谢大家今天来陪我聊天。男生比基尼先不要。话说，运动会没有看到婷哥被绑，因为竹妈没有去，竹妈要上班。可恶，这个选字。M 竹，让汹涌的温柔随他去自由。好啦，那个我要先休息了，我要去让我的声带休息一下，不然是你知道运动会喊太嗨了，我要休息一下。Hello， 盖瑞晚上好，拜拜，新鲜柠檬，婷哥晚安，好，我会早点休息。对，我没有听过啊，我有听过原版的，我的手机的那个 KKBOX 里面就是下载原版的，我蛮喜欢原版的，可是我唱不下去。拜拜，西安，拜拜 DJ One， 拜拜婷哥，拜拜陈，三鲁也辛苦了。晚安毛良 Rock， 拜拜，看看就好，爱你哦。晚安原来宝，咖啡晚安，本娃梅子晚安，盖瑞晚安，马哥哦亚斯咪，哦亚斯咪应该是吧。晚安 Ricky， 晚安飞宝宝，晚安玉超，晚安 Kent。晚安铅笔，晚安落雨笑笑，晚安看看就好，晚安如哥哥，晚安志宏，晚安凤宝宝，晚安沙鲁，晚安蜜，晚安婷哥，好，我会好好休息，晚安人豪，我还有错过谁吗？晚安小白兔，晚安逸晨，晚安阿哲，晚安俊莹，晚安赖赖，晚安新竹米粉，晚安南野秀一，晚安小千，晚安卡拉。错过竹妈，竹妈晚安，鲁迪晚安，铅笔晚安，卡拉晚安，马哥晚安，浪客四五一晚安，八五九晚安，三六六五晚安 ，Happy Boy 晚安，钟勋晚安，晴晴晚安，小蛋糕晚安，桃花哥晚安，阿贵仔晚安，张春明晚安 ，Tom 晚安，竹妈晚安，原来宝说竹妈晚安，陈说竹妈晚安。哎呦，晚安，志宏晚安，信颖晚安，志伟哥晚安，树宝宝晚安，错过我的爱，这是什么歌啊？哦，侧脸，这首歌超好听的。拜拜。
来，你声带休息，我们耳膜。好了，大家要记得我的声音哦，不可以忘记我的声音哦，拜拜。竹妈需要捶肩膀吗？竹妈，竹妈不需要。竹妈，竹妈，竹妈需要绳子。拜拜，凤宝宝，晚安。谁会忘记？你们不可以忘记哦。拜拜，明天晚上见。拜拜。